没有 ，IG 办那个300块的活动，跟上次一样，只是说我们还没看上去。对，我忘记了。直播完之后会看上去。下午没有来工作室，忘记这件事。大家晚安，好久不见。嗨。嗨。大家赶快进来。今天会有我们这个月的新品，对， yeah, 最后的点点最后的夏季新品喽。这次是比较小新品，小新品，小新品。因为之后就要不小吗？换季了，韩国那边就要换季了，超烦的。我已经看到厂商在看羊毛大，做羊毛大太快了吗？我就我光看我就觉得我要中暑了，真的。最近韩国的冬天是来得很早。9月多就已经。哇，我觉得他们有越来越晚来的感觉。有啊，有啊。真的吗？而且他们现在也蛮热的，夏天跟以前比韩国天气，我觉得韩国厂商应该要随着时代就是气候的变化的更改一下他们的行程。真的真的。不然真的现在都还这么热。思璇晚安。晚安晚安。啊，然后因为有些朋友已经有先在私讯点菜了，所以我们会先穿一些点菜款。然后如果有特别想看什么商品的话，也欢迎点菜。对，可以点菜那个想要看的款式，然后颜色跟想看谁穿。没错，没错，没错。今天的活动跟上次一样是 coupon 升级，对，我们就是 Telegram 的 coupon 有升级，金额有升级，所以欢迎大家去 Telegram 看我们的。频道就是有 coupon 嘛，对，然后一样是两件免运，对，然后 IG 的那个贴文 po 文的抽奖活动我忘记 po 了呢，等一下直播结束以后会抽奖就会有了，对，所以大家记得去 IG 留言，对，等一下要等我们直播结束哦，是第一，等我们结束之后就会抽奖抽那个购物金，嗯，300元，对，还是300元，没错，没错，没错。快去抽，只会更多，不会更少。快去抽。好，那我们就开始吧。我们今天早点，尽快快速结束。好，那小白先好了。好的。小白先，那小白这款是露西点点绑带洋装。这件好可爱哟、哦。是。这件很可爱，而且我觉得这件应该不怕皱吧，因为它本身是做那种有点皱皱的那种纹路的衣服。对，就它原本就是有点皱皱的，所以这件就是你如果没有在烫衣服的朋友就可以带这件，因为这件你就可以放在行李箱里面，或是直接放在衣橱里面，就不怕它会皱皱。八月开始微旅行的时候就可以穿。没错，对对，微旅行，我暂时还不敢，我暂时不敢，可能就去个很近的地方，回娘家之类的。对，或是太久没有回家了。对啊，很多人都很久没回家了。对，因为这款的布料它是有这种立体木纹的，没错，木纹的凹凸吗？对，然后它本身就不太会皱。对，就算皱了它也看不出来，因为它本身就有纹路，对，它就不太会皱。然后上面有这种小点点，因为它点点是超级迷你，超级迷你，很像星星的感觉。然后就是两个颜色，米黄色跟黑色这样子。对，那它版型我觉得就还蛮秀气的，就是正面它就是完全就是素的，然后圆领的版型，然后袖子的地方它有做，这边有做抓皱，然后就有一点蓬蓬袖，而且它不是特蓬，就有的是这样，超级立体。那这个是还好，我觉得对不太能接受蓬蓬袖的人也是蛮可以驾驭的。然后腰部两侧是有做绑带，然后所以是可以依照身形稍微调整一下宽松度。然后后拉链穿脱，对，然后里面是有做内里的。那长度上我觉得对小个子女生也蛮友善的，因为小白身高是158公分，大概是在小腿肚的那个边，下面一点，对，下面一点点，所以你穿应该都还 OK。我觉得小个子女生这件长度还蛮适合，而且我还穿平底，很 OK， 这件可以，长度很可以，而且白色也不会透，因为它的内里做蛮长的，它内里好像有到我小腿肚这边，它内里是做背心式的，就是袖子的地方没有内里，然后因为它本身布料也是不会透的，所以你也可以看出来它袖子也没有透，对，袖子也没有透，对。我自己是觉得长度对150几公分女生还蛮友善，然后如果是高个女生想要穿比较短，就是中长度的洋装的话，这件也蛮好的，差不多会，如果身高168左右的话，可能就膝盖下方左右的位置，也都 OK。Okay, 那小白帮我把那个绑带拉看一下，它就差不多，我觉得大概小 L 号，就是小 L 号身形会
应该还有机会嘛。L 号 L 号可以，它布料算蛮有弹性的，它布料是还有弹性。对啊，那因为它是就是本来就有皱褶，所以它是有带一点弹性的感觉。对，但是如果基本上，L 号身形应该是 OK， 应该 OK。对，然后洋装它自己如果不绑的时候，它是小伞状 A 字型的这样子，对，顺下来。那绑带也可以绑在前面，就是自己调整哦。我觉得它穿起来还蛮顺身型的。如果是比较小腹身形的话，就会建议把绑带绑在前面，就是可以稍微遮一下小肚子这样。啊，如果是没有肚子的话，你就绑在后面。后面不用怕。对，好，然后这款是露西点点。好的，那我们就嗨耶。我们现在没有同框，没有同框，但是还是可以截图分享给我们，还是应该同框一下。没错没错。好，我现在穿的是U领棉质背心长洋装，然后我本身是162，这件我超喜欢的，对，我觉得很舒服就是那种伞状的。这件多少钱啊？老板帮我看这件多少钱？这个就是 Coney Style， Yeah， Coney Style。这件我觉得它。我印象中没错的话，我觉得单价还算可以，就是因为通常这种洋装布料就是用的布料还蛮多的，所以韩国单价都稍高一些。然后我觉得这件 OK， 770，然后我觉得这个价格我记得我看到价格的时候觉得哦可以哦，这件还蛮好的。对啊，然后它的长度大概160公分以上的女生都还蛮 OK 的。对，就是看，对，就是看比例的。对，然后小个子的女生可能会需要稍微改一下裙长，那就是依照个人喜好咯。然后它有两个颜色，一个是墨灰色，另外一个是浅灰色。那我自己个人是比较推荐墨灰色，因为浅灰比较容易有睡衣感。对，比较有睡衣感。然后给大家看一下它的布料，它是薄料的棉质，所以夏天穿很适合，就是不会太热。很舒服。对。然后它的领口可以看灰色好了，就是它是前 U 后 U， 那 U 领的部分你会觉得太低吗？我觉得还好，可能就是，但是就是可能里面的内里要选一下，因为有些人内衣会比较高，对，所以就是你可能搭配的时候要选一下。我觉得就是如果说你是穿一般内衣的话，可能弯腰的时候要稍微压一下胸口，对，因为它毕竟还是比较U领，可是它比较U领的话，相对也是比较显瘦一点，没错，它这个地方就是锁骨这一块就会整个一大片，然后你就会看起来哇，很修长。对，然后洋装是整个大伞状的，大伞状，因为官网其实还有另外一件是慵懒的，那个是有袖子的，然后这件背心式的，脱下来，那就是依照大家喜好喽，然后看一下背面的U好。背面它是大概这样的，其实如果里面搭就是比较可以露出来的小可爱，我觉得单穿其实很好看。对，像我是直接穿平口，平口的它就会这里会有一小块啦。对，然后就我就会单穿还蛮好看，然后就可能搭个帽子啊或什么就可以出门。然后因为像我们小编他身高是比较高，然后又很瘦，16850公斤而已，但是他这件上衣穿起来不会太。是不会太狼，他身高有点太，就是他很扁身的关系，所以他不太喜欢，不太适合穿这种很宽松的洋装。但他这件穿起来是 OK 的，就是不会太骨感。对对对，就是因为他那个裙子洋装本身的裙摆的幅度是够的。对，那他没有口袋，对，没有口袋，但是我觉得还行，因为我的那件慵懒基本上他的口袋我也用不到。因为这种，因为慵懒的放进去它是会有点湿。对，因为这种是棉质洋装，它的软布料还是比较软，所以有口袋的话，其实放东西就是总使用。它其实就是，我觉得只是让你的手有地方放。对，会蛮垂的，所以这个就是，这件洋装是没有口袋。对，那灰色帮我们比一下好了，差不多是这样，灰色。它下面是等长的吗？没有，它其实量起来是等长，但它穿起来会两侧感觉，对，因为它布料布幅比较有重量感，所以穿起来会有、会有那种下摆有点不对称。我觉得这样很好看，就是不对称，就是它会你在转的时候会有一点点不太一样的那个波纹的变化。这件洋装可以推，才拍才770，真的，而且我觉得这个颜色很好看，就是它就是。穿到秋季，然后搭个小外套，我觉得还可以。嗨 ，Gabriel， 晚安。然后这个小外套是，这小外套是什么？我知道，你知道，我知道在哪里。这小外套很好看，你看你这样随便搭就好了。小外套真的好看。小编没有帮我放吗？小编，
小外套我觉得就是透，它的透肤感是比较有，就是夏天你穿薄料坑纹针织外套、嗯，然后它是有透肤感，对，透肤感的，对，然后它是针织，就是有混麻料的针织，所以手感上是会比较硬一点，有硬感，但是我觉得不会到不舒服，就是不会刺的、嗯，不会刺的，我会刺。蛮敏感肌的，对，张真是非常公主的，对对，台湾豆公主，她皮肤很娇贵，所以比较敏感一点。但我觉得她的布料是比较硬的针织，因为它有混麻料，所以它会比较透气，比较快干，但是相对是质感是比较硬一点，但不至于到刺肤，是有感觉的，但是不是会刺的那一种。然后它是整件外套都没有做扣子。对，没有，它是做开襟，然后没有扣子的设计。它前面就是前面是这样子，有车一块，但是是完全没有扣子的。我挺忘记充电，它不会不会又断掉？等下又没电了，整个晕倒。有没有把话外的事情讲出来？一定要再跟大家分享即时状况。没错，然后它有五个颜色，张真身上是灰色，灰色，然后白色，白色，然后黑色，黑色基本色，对，然后米杏色，米杏色。跟它比一下，米杏色跟咖啡色，咖啡色也好好看哦。大家可以看出，它就是每个颜色都是会透的，真的真的。这我觉得搭就是搭背心啊，或是你牛仔裤啊、洋装，我觉得都很好搭，就是百搭款的那一种。对，然后弹性也蛮好的，就是它手臂这边是会贴身，但是是弹性蛮好的，就是 S 号、L 号身形都可以这样。没错，就是蛮实搭的款式啊，做防晒小外套或是办公室的。那个防寒小外套也是可以的，对对对，就是冷气太难稍微遮一下，我觉得还可以，它还是有一点遮蔽感。OK， 好的，好白，一样的红帽，一样的红帽，这边贴图给我们，但是没有什么事。好，等一下，我们再请小白把衣服扎起来好了。好的，扎起来是可以的吗？扎起来可以，但是因为我刚扎进去，我觉得我扎不太好。好，那没关系，我们先拉起来，先拉起来介绍。对，我先介绍一下上衣好了，上衣是什么？细百褶包袖雪纺衫，然后它是，这次我觉得有这次的风格，我觉得还蛮两派的，就是有一派是比较上班族，然后另外一派就是很休闲，因为其实季末的新品款是有点难挑选，所以混起来是稍微有一点就是蛮两派的，就是一派好像是我今天要 work from home 这样子，然后一派是我今天要去办公室，然后现在小白是要去办公室的状态，对。然后它是雪纺纱料的材质，它的前面有做这种就是细坑条的纹路，但它整件都是雪纺纱，所以穿起来是很凉爽、很舒服。对，给大家看一下它的材质好了，它是雪纺，它就是整件雪纺衫，雪纺纱料的材质。然后这边 IG 我看一下，它是这样细纱料的，然后背后也是，它算是有点异材质拼接，但是都是同色系。然后后面是这样子做开口设计，然后它。的前面百褶的部分啊，我觉得就是还蛮细致的，然后下摆的地方会有点这样 QQ 边，对，有点小卷边的感觉。对，正面的下摆会有 QQ 边，然后背面就是全素。我自己觉得 OK， 因为如果是正面背面全部都细百褶的话，有点 too much， 可能会太整个人有点太折了。真的，然后它就是正面有点这样，那它其实是做没有肩线的设计，所以它是有点落肩，但是看起来好像袖宽很宽，因为它这边有做一段。拼接看起来袖宽很宽，但它其实还蛮贴心的，就是它侧边是有做，这边有做布料，这边有做布料，所以其实不会到太低。我觉得是像小白这种比较瘦的身形的话，可能稍微举手的时候，侧边因为它毕竟还是背心，侧边可能会有一点点狼狼，它会有点狼狼。但像我是比较有肉的身形的话，就 OK。所以如果是身形比较瘦、上身比较瘦的女生的话，可能穿 bra top 会比较安全，毕竟。它还是背心，如果你怕会露出内衣，对，我觉得背心除非是很贴身的背心，不然其实侧边活动的时候多少还是会跑出一点点，所以大家可能要稍微斟酌一点，但是自己觉得还蛮贴心的啦，因为它其实算是有包到，这样它侧边其实有做这样子，有包腋下，而且我觉得它袖子这个就是看起来还蛮修饰手臂。然后总共是三个颜色，小白身上是肤杏色，然后这个是灰，这个是什么？这是灰色，有点带紫色的灰，它淡淡的，但主色调还是灰色。然后这个是暖砖红，这颜色好漂亮、哦，这颜色很漂亮、哦，这感觉穿起来非常的显白。对，稍微搭配性稍微有点难度，值得挑战，但它颜色穿起来很显白。像我是比较黄肤的，穿起来其实是 OK。真的，对，三个颜色，三个颜色，对。然后我们先把上衣摘起来，好。
不喜欢小白，我喜欢带紫的那一件，那个紫灰色。我有拍啊，你看我照片。你搭一半好了，好搭一半，它会太多这边，挤挤的。好，好，好。然后小白身上的裤子是长腿靴型西装裤，小白太长了，这一条穿起来真的。这一条大概两个月前还是三个月前，其实我们有卖，应该是两个月前，很像的黑色，我也有买黑色的，你有买黑色，我有买黑色，你也有买的样子，对啊，西装裤嘛，我有买黑色的，啊对，小白要买，小白要买，那你有没有买？我有点忘记，我买黑的，你有买黑的，我买黑的，然后那时候也是夏天的布料，但是这一款布料是同一个厂商，但出了一个更薄更薄的。嗯，这个真的很薄、欸。对，更薄更薄，穿起来超凉的，非常的凉爽的布料。在哪里？然后我觉得它这个颜色好漂亮哦。嗯，这颜色好看。这颜色很好看。它这款的雪纺是也是一点点带有弹性，微弹，微弹。然后我觉得就是整体的厚度比上次再更薄一点，更薄一点，对，更软，然后更薄一些些，就是很软，是很软料的雪纺这样子，真的。然后它就是中高腰，穿起来会大概在肚脐上，或者是盖肚脐，就是每个人身形差不多就在肚脐左右的位置。然后靴小靴型的喇叭裤，所以看起来腿超长的。哎，我官网的照片就是本人就是长那样，腿是腿超长，大家平底鞋的时候想说哇塞，真的脚很长。然后因为我158穿起来的话，我还是搭跟鞋穿起来会。比较，我觉得长度比较刚好，会有点微落地。对，如果搭平底，可能就有点落地。但是搭高跟鞋看起来腿也太长了吧？然后它是两个颜色，这个是湖水绿色，然后另外一个颜色就是黑色。黑色然后当然实搭性还是黑色比较强一点嘛，但是湖水绿颜色蛮漂亮的。如果你上次有买过黑色的话，觉得版型 OK， 觉得还蛮喜欢的，可以考虑一下湖水绿。可以。对。这条真的很长哎、欸。对。然后因为它的版型就是腰跟臀是比较合身，然后大腿是比较合，然后到膝盖以下是有点小散状的。然后这款布料因为比较薄，其实我觉得上一件也是，就是因为它屁股比较贴身一点，所以会比较建议穿无痕的内裤。哦、对, 对，我觉得基本内裤还好，但是因为湖水绿色是浅色系。内裤很相对会比较明显一点，所以如果你今天是要买湖水绿的话，会比较建议搭配无痕的内裤。真的，看起来变瘦了吗？是吗？谢谢。裤长可以改吗？这裤子太显瘦。我觉得裤长改不能改到太多，十公分太喇叭，对，十公分有点太多，大概五公分左右的裤长以内是 OK 的，比较不会影响到裤子的版型。但如果需要改到十公分的话，就稍微太多，就比较不会建议了。买这样 ，Ashley 说上次断货没买，我知道，我知道 Ashley 没有买到这件，因为他最后就差最后几件没有到货。我知道 Ashley 没有买 ，Ashley 就是有上一秒裤，你可以买黑这次，真的先穿下标，这次可以，这次又没了，更熟料，这次可以，这次可以，这件好看，这件版型真的有，真的好厉害哦，看起来很瘦吧，好。那我们就先小白就到这边咯、好，还是可以截图给我们了，虽然没有好，这件是黄蜂领长排扣羊，然后我觉得它蛮友善的，一样是 V 领，但是它不会，我觉得可能你还是要看你的小可爱到哪里，因为它跟上一件那个 U 领的那个长羊一样，稍微低一点点。那如果你真的比较担心，我是觉得可以在这里再缝一个小暗扣，就是小暗扣勾起来的话，你如果低的话比较不会被看到。如果你真的很担心，因为它稍微还是偏低一点点。然后我觉得它的侧边。就是它虽然一样是有做缝线，但是它不会立体的太夸张，所以怕小蓬袖的人，我觉得这件也算修饰。虽然不会像蓬袖一样这么修饰肩膀这一块，因为我肩宽比较宽，我肩宽是40，所以它的肩线大概在我刚好40这个位置，但是是顺下来的，所以我觉得肩宽没有超过我太多的人，应该不会有比肩宽更多了吧？应该跟我差不多吧，肩宽不会比我宽更多。对，张真算是宽肩人哦。对，所以我觉得这样算还蛮顺。40，就是至少还是顺的。就是如果你上次有买，你还记得小雏菊吗？嗯，黑色那件，它的版型就是比这件那一件是更宽更直筒，然后这件是比较有腰身的。所以如果你上次那件你觉得版型还喜欢，可是太宽了，不喜欢那么宽的话，这件我觉得就可以考虑。对，之内就是没有那个、没有口袋是不是，对，没有口袋，对，
这样子。然后它的排扣扣子是整排到膝盖上，大概膝盖上缘的位置，对，膝盖上。所以它走动的时候会有一点微露小腿肌，没错，微微的。你刚刚介绍到嘛？我刚刚介绍到衣领比较低，然后就是如果需要的话可以缝给小暗扣，如果大家会担心的话。反正我是热爱穿 bra top 的，对，其实我觉得就小平口的，因为这种你穿这件洋装大部分就是为了舒适度吧，对，所以里面应该你不会想要穿太累的内衣，应该就是平口型，太累就你还要挤，然后还要挺，我觉得很累啊。对啊，它风格不是这个的，对对对，它就是走那种平口的那种小可爱，我觉得是 OK 的，然后它的袖子我觉得也很友善，就是比较长。而且就是还有空间，就是它还是有 OK 的，大概 L 小 L 号身形，我觉得是绝对没问题，我觉得是可以的。然后肩宽不会有比我更宽的了，我觉得差不多就这样子。张真现在是几公斤啊？我现在55啊，55，你胖了，我现在545的有走，55162，差不多54-55公斤左右在游走。对，然后腰我来掐一下腰，差不多还是26-27左右。好像变26.5哦，有吗？我不知道哎、欸，没认真量。我掐你也在掐我的、啊，因为我刚刚有量我的，好像26.5。腰应该是没什么变啦，但是可能就看是胖在屁股这样子。因为我刚刚量我的26，然后掐一下我的再掐你。等下如果有小空档，帮大家量一下。对，然后臀围大概是37，然后算是小 L 号身形。对，侧面的那个臀型也是很顺。对，然后因为这件的那个腰身再稍微比上一件之前那个小裙子再明显一点，就是它的这边的缝线有那个明显，大家应该这样看得出来有。而且它比小雏菊再稍微高一些，对，比较高。因为小雏菊整体版型再稍微慵懒，对，它就在更休闲。然后这一块可以，我觉得它是有一点点，你如果想要参加一些聚会是还 OK 的。就我觉得这件洋装是搭小白鞋可以，就是会比较轻松。然后像张真现在穿高跟凉鞋，就会变得更女生一些。对。风格有点不太一样，然后也是雷银材质，然后是没有内里的，但是可以直接单穿，不会对缝线会刺刺吗？缝线不会 ，OK，好，公主说不会，哎呀，怎么这样子？我很喜欢你啊，我超喜欢，就是帮我们测试一下，如果你会刺的话，我刚跟他说拜托敏感肌不要买。洋装看起来很凉快，对，我觉得它很凉，它就跟上次小雏菊蛮像的，就是都是一样比较休闲凉快的，对，只是这件比小雏菊再稍微正式一点点，小雏菊的确是比较休闲一点，然后这件再稍微正式，我觉得跟你搭配的鞋子会不太一样，对，有差，对，然后你如果换成平底拖鞋，上面再搭草帽的话，又是就是小旅行可以穿的，微旅行，微休闲，微休闲，我是微休闲，对。对，好，大概就是这样子咯。OK， 哎，耶，硬要答，硬要同框。哦，适合孕妇穿吗？刚刚那一件吗？洋装，我觉得肚子不能太大。张真再出来一下好了。看一下，它没有内里。没有内里。没有内里的话，我是觉得在这，我觉得还有6-7个月，六七个月可以。如果你肚子很尖的话，还是其实不建议到太大，因为你如果这里太大，你后面这里就会很明显啊。对，屁股你的屁股就会变明显，所以我觉得还是微微的。我觉得大概孕妇中期，对啊，中期可以。我觉得如果是第一胎，可能6-7个月可以，但是第二胎大概3-4个月，大概5个月，好低配哦，因为它没有。我觉得没有内里的洋装比较没有太大的限制，而且你看，如果肚子比较大，这里会开哦，会开口，因为它等于是开口型。我觉得还是要看妈咪原来的身形，所以真的要看一下。对啊，如果你看一下这样的话，就会很腰围的部分。就是如果你不是很确定，又想要特别知道说哪一段的平量，就是可以咨询我们，我就打开量给你。但是因为它是没有松紧带，对，没有松紧的，就是太大腰身限制，所以因为妈咪又怕热的话，推荐这一款。这件很适合，这件很宽松哦，然后搭个小外套就好了。可以，这件是真的生完都可以，生到生都可以，因为可以哺乳吧，我觉得它是可以直接拉下来。这样吗？这有点害羞。好，然后接下来是小白，小白的是也是点菜，我看一下是什么。是什么？蓬袖皱领皱纸衬衫。这件衬衫我自己觉得很可爱耶，就我自己可能会想要拿来，如果有白色的话，可能会拿来搭背心裙。
就搭在那个背心羊背心裙里面。对，它的布料蛮特别，先给大家看，它是两个颜色，小白身上是深蓝色，它不是黑色，而是深蓝色，然后另外一个是米黄色，是有点带杏色的米黄。那它布料就是是雪纺，是 polyester， 就是雪纺的材质，但是是做这种皱皱立体皱皱的布料，很像皱纸，对，很皱纸，然后它也是不会皱的。就是很方便，不怕走，方便为旅行的，真的，就是可以直接从行李箱拿出来就可以，对，不用烫的。然后可以看得出来，它布料是会透的，两个色其实都会有一点点。对，黑色小白线里面有，它黑色的话其实硬，就是如果你是穿浅色内衣的话，会有一点硬质。对，会建议大家就是里面穿黑色内衣，或者是你就再加一个内搭。它这一件它是会透肤的，就提醒大家一下。然后给大家看这个颜色好了，细节比较清楚。领子很可爱，它领子很可爱，是那种法式的大圆翻的大圆领，然后是这边这样子，这边领幅是比较宽一点点。然后我觉得特别可爱是它这个领肩的地方做有点圆圆的，对，有点圆圆的，所以是比较甜美一点的衬衫。然后袖子这边它是有做这样子宽版的压褶，对，然后它是做这样子有点包的，快五分袖，对，花苞的那种，那叫什么郁金香袖。所以穿起来会是这样有点内缩，它虽然是有点蓬蓬袖，可是因为它整个袖子是往内缩起来，所以它不会太夸张，对，不会到变，不会看起来很壮这样，不会，而且它蓬，我觉得它也不会蓬到太夸张那种往上蓬，因为它是往内缩的，然后穿起来很可爱，看性质就是米黄色，它后面是有做一个小压褶，就是细节还蛮多的，版型上细节还蛮漂亮的。然后它现在这种米黄色就真的像小白说的，蛮适合搭一些背心洋装。对啊，我觉得可以搭背心洋装，好可爱。对，现在好像没有适合的背心，但是如果你有那种背心洋装，它胸宽比稍微比较宽的背心洋装，搭在外面就还蛮适合，因为袖子很漂亮，跟领子也蛮可爱的，就露出来就会很可爱。好适合。然后深蓝色，我自己还蛮喜欢深蓝色的。我觉得像这种过于甜美的上衣，对我来说其实是有点负担。穿深色的就 OK。但我拍深蓝色的时候，觉得好像我还可以接受，我还可以接受。而且这个我觉得搭西装裤，或者像我现在搭这种五分裤都很适合。好，那我们介绍裤子好了，等一下上衣再拉长度出来给大家看。那裤子的话是搭压褶 A line 平板短裤，然后它是斜纹的卡其布料，就是棉质的，所以是有挺度的，穿起来超挺。我觉得这件穿起来非常的挺，然后因为它前面有做压褶的关系，所以前面看起来就是会比较立体一点，所以我觉得它看起来是显得这两边还蛮显瘦的。它是有 A line 的版型，空调这只外套还没穿，还没穿到哦。对，然后小白现在是穿 S 号，腰会太松，会有一点点。对，因为我是介于 S 到 M 号中间，然后这件有点尴尬，就是我穿 S 号腰蛮刚好的，就是没办法穿扎太厚的衣服，但你穿 M 号又有点松，所以如果是跟我差不多身形的人，可能是要看你的想要的感觉。如果你是要比较合身的话，可能就 S 号。对，然后想要稍微松或是转扎比较多厚一点的衣服的话，就是 M 号的。然后三个颜色，米杏色跟黑色，然后还有湖水绿。这好看的。对，然后因为它是棉质的，所以基本湖水蓝绿。湖水蓝绿，就是画面上的颜色。因为它是棉质的，所以洗完是会需要整烫。就是如果你要让这个折，怎么拒绝？我觉得可以，我真的很烦，我真的是很懒得烫衣服的人，真是不好意思。但是我先讲，这个是我们去摄影棚拍照回来，然后完全没有整烫的样子，就是完全被压的乱七八糟，拿出来以后挂起来的样子，可以接受，还可以接受，是不是？还可以接受，是不是？但如果是你是希望就是说要完全没有压痕的话，可能就是另外一件西装裤会比较推。那这一件的话，我觉得是它版型这边有压褶，然后裤子的版型又够 A line， 所以我是觉得还蛮 OK 的。对，穿起来蛮显瘦，而且是办公室也可以接受的那种，可以长度，因为不会到太短，就是膝上一个拳头位置，有点快五分裤的感觉，我觉得是 OK， 就是上班也可以凑。然后如果你是在家 work from home 的话，也更可以穿，就在家里穿就很舒服啊。对，好，那小白转一圈裤子，差不多是这样。OK。方便。好的。
给我们啊。好的，上衣是微透的针织背心，然后它是比较挖肩式，就是细的这种挖肩式的。我觉得其实这种挖肩式还蛮好看，就是你里面有搭一下，只要看你喜欢搭苹果，还是你不介意露出有一点这种细条的内衣，我觉得是可接受的，因为它这种挖肩的、啊，就是你的锁骨是会微露出来。如果搭是里面是平口的话，你的锁骨会再更明显一点点。那如果是小肩带的话，其实还是会有，只是会有一点点被遮掉这样。哎、欸，我先问你，你会刺刺吗？我不会、欸。哦，因为这件事也是有混麻料的针织，嗯，所以我先问你，我怕你刺刺，所以你不会有感觉咯？我不会有感觉。对，不会有感觉。嗯、OK fine， 很好。但先讲，因为它这件背心它比较薄，然后而且也是混麻料的针织，所以它相对是比较透感会比较明显一点。就算我现在是深色，但还是有感觉到我里面是有透的。我穿里面穿白色的，但是我自己是还蛮喜欢它是微透感，微透感。其实我觉得这种针织微透感在夏天是很好看的，就是它是两派。我觉得校肩背心有一派是很贴身，然后很合身的那种也不错看。但是它这一款它是比较松一点的，对，整体是比较随性，这样子轻松风格，而且它后面是有挖洞。它这件是一定要有内搭，就是你一定里面是要穿平口背心，或者是有 bra top 的那种。嗯的背心，因为它第一它本来就是会比较透，然后第二就是它的腋下是做比较松的，就是各种身形它其实是比较松一点，大家可以看到就是会比较低一点，对，比较低一点、嗯、所以它是会微露出来，然后你包含背后都会有那个明显的露肌肤。对，这件然后如果你是比较休闲风格又想要穿削肩背心的话，小白不要扎，对，不要扎，远端操控，远端操控。对，然后我觉得是这件就可以，就是它可以搭牛仔裤，然后或是比较休闲的风格，它是 OK 的。嗯 嗯。因为有一些比较合身的话，我觉得它是比较辣一点点，就是搭起来风格稍微有一些不一样。其实我觉得这件，如果你穿西装裤配西装，刚刚那种西装裤，然后搭西装外套，其实也很好看，因为我觉得它的深色是OK 的，那是有质感那种，就不是太休闲的那个颜色、嗯。对，但是杏这算你燕麦杏色，就会稍微再偏休闲感一点，就是它的颜色比较起来的话，嗯，对。然后我觉得这样搭西装外套，你在办公室里面也不会觉得太热。然后张胜现在身上是土耳其蓝，对，就是它的蓝色还蛮漂亮，不是宝蓝，然后也不是深蓝色，就是有点那土耳其的蓝色这样。蓝色真的分太多种了。对，然后它后面这个开叉部分它是有点做左右交错式的设计，这样、嗯、算是一点小巧思啊。嗯，就是、对，如果你因为它里面一定要内搭背心嘛，所以差不多会这样跑出来一些微露感这样。嗯，好，然后裤子是皱褶，是我推荐款皱褶，这件也是很凉的裤子，对，很凉吧？很凉，我应该没有乱说，很舒服。我爱穿挖肩的背心，可以，挖肩背心真的是。我觉得要好好做好肩膀的保养，因为我之前就是穿挖肩的，然后穿挖肩的出去，然后在夏天我只是走，我会这里就晒伤哎。我一定叫他加小外套，小外套搭起。因为我这个人还蛮懒得擦防晒，你现在看到夏天我会变黑，但我很快冬天就变黑。今天老板去工地才一个小时，现在两只肩膀都受不了。对啊，那个太阳真的很可怕、嗯，所以大家如果真的夏天要记得擦防晒，好不好？嗯，保护一下肌肤。没错没错。然后裤子的部分是皱褶感压折松紧宽裤，然后张真现在穿的是灰绿色，嗯，然后它的布料就是大家应该看得出来，它就是那种非常。皱褶，大家看出来吗？对，它是皱褶，它是有一点点条纹这样，然后也是不怕皱的布，对，就是你随便凹，对，随便凹随便揉都可以，然后是软料，很有垂坠感，对，哎，小白当真同一件，对，同一件，就是它就是这种很舒服的料，舒服的，对，这件非常有垂坠感，然后很软，然后它是宽裤，可是它的宽裤是有点上宽下窄的，对，就是这也会有一点点厚，对，它的臀线是比较稍微宽一些，所以是有点上宽下窄。那他穿这种裤子的时候，就是我觉得可以教一下大家怎么穿比较舒适，因为正常如果我们穿可能都会拉起来，然后这里就会比较平。我帮你把蝴蝶结绑好，对不起，蝴蝶结不太会绑。因为你，哎呦，那你讲一个，我现在也不知道怎么办。这件真的
很舒服。哎、欸，我怎么绑的也歪歪？看起来娘娘、欸、被你讲过之后，正常我们可能都拉比较平，但看起来就会没那么修饰，会看起来变宽。所以你自己穿的时候可以稍微两边高一点点，像这里就会看起来好像有一点点修饰度，这里会变。比较有腰线，有点那个弧形。对对对，有一点弧形。哎呀，我们要乱绑吗？你绑太松了，蝴蝶结都乱绑。空气人看不下去。就是我觉得，你如果有把两侧拉高，然后让中间那里有一个弧线在的话，你这一块就会感觉是比较修饰的，这里就会比较有腰，会跟刚刚的那个平的，应该有看出来差异吧？嗯嗯，对，就是大家穿这种比较软料的裤子的时候，然后会怕没腰身，或者是怕你的那个太服帖。的时候，我觉得可以用这样的穿法，就是看起来会比较修饰。然后张真现在穿的是灰绿色，它是有点带绿色的灰，对吧？幕上也是，对对对，好像绿豆沙的颜色。对，有点绿豆，淡淡绿豆沙的颜色。淡淡绿。然后我觉得它跟一般松紧宽裤有一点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它裤头这边有做压褶。对，所以这也还是会修饰一下马鞍肉。对。就是会比较有空间一点，嗯，而且就是因为它有做口袋，所以我觉得它做这个压褶也会让你的那个痕迹会稍微没那么明显一点。张真身高是162，然后穿在肚脐的位置，对，肚脐的位置差不多是落地。然后这件裤子啊，灰绿色会建议你要穿肤色或浅色系的内裤，因为它毕竟还是浅色系的这样子，所以就要穿比较微透。如果是太深色的话，深色会啦，深色会有微印子，但如果你是穿浅色或肤色的话，因为我自己也有拍，然后我是穿肤色的内裤，就是太阳下摄影棚是完全自然光的状态下，完全没有透感这样子，嗯，就是避免深色。对，就是大家只要自己知道，夏天要那个深色跟浅色不能搭在一起，好不好？要准备好浅色的内裤，夸张。Oh my god， 有够好看！这是你拍的，是不是？我哥，我哥，你哥吗？对对对，嗨，夸张夸张，张真的哥哥，哥哥你好。那可以买给张真吗？哎、欸，拜托，麻烦金元一下。然后裤子的话 ，S 到 L 号身形都可以穿，就是臀围39-40都是 OK 的，嗯、就是弹性都还蛮大的这样子。嗯、然后两个颜色 OK。好，张真先退下。真的是蛮宽松的。然后接下来是小白，小白是穿一样的裤子，然后是穿黑色。那小白身高是158公分。我现在是穿平底鞋，因为我觉得他这件穿起来太松弛了。平底鞋，就想要休闲一点的感觉。对，然后裤头你大概穿在哪里？我现在也是穿在肚脐上面，肚脐在这边，肚脐的上面这样子，嗯、差不多是这样子。然后，小白是 S 号身形，穿起来顺身的程度大概是这样。然后官网 M 号可以去官网看我穿搭 ，S、M 跟小 L 的差别这样子。对，然后上衣是哪一件？什么混麻？麻质混色后扣短版背心，我觉得这是很心机的一个款式。最近我觉得它里面，因为小白我可能没有直播前没有特别请他穿平口背心啦，它里面是穿平口，对，平就是整件的啦。看你，如果你尺度比较稍微高一点的话，就是你可以直接像小白这样穿平口内衣，或者是就里面直接穿一个平口的小可爱，对，平口小可爱。然后因为它是做全麻料亚麻材质的背心，嗯，然后它的布料是有混色感的，有两个颜色，一个是棕褐色，然后另外一个是黑色，然后它都是有混色感的，然后是全亚麻的，所以布料是有挺度的。对，它讲很挺，就是会有挺度的。你看到有垂下去，但是没有垂下去吗？没有。对，然后它背后是做这样子三扣设计，然后很心机，因为后面是整个是开叉，所以是比较辣。对，小辣。我觉得是文青风的辣。文青可以这么辣吗？文青的辣妹这样子。小辣妹。文青的小辣妹。那它侧边也是会稍微比较long一点点，就是它本因为它布料没有弹性嘛，所以它一定要稍微有一点空间。嗯。所以它的腋下是稍微比较宽，所以建议你是要穿一件比较合身的平口背心在里面，会比较保险一点这样子。可以。然后如果你是担心的话、啊、，Grace， 你的小外套来了，可以带一个小外套。他许愿小白要穿白色的，没问题，好像穿。对，就是如果你是比较保守一点的话，你就可以搭一个小外套。对，这样子可以，是不是 OK？ 嗯，可以，外套很舒服。色的小套，小白这样子，他其实可以看得出来 S 到 L 号身形，他手臂都会是合的。如果你是 L 号身形，他就是会跟着这样子，弹性还蛮好的。然后长袖长大概就小白身高，大概穿起来就是手掌一半，萌萌袖，萌萌袖。算是蛮正常的袖长，嗯嗯，然后背面，单面正常，对呀、啊，刚刚那个灰色的跟，然后长度大概是可以在屁股一点，你要当那个吗？
吗？就是可以盖一点点，盖到骨盆的位置。我觉得长度也还蛮刚好的。你里面如果是搭背心的话，夏天穿起来就是都会有一点点透肤的感觉。这件背心里面适合穿短袖 T 恤吗？要很合身才可以。很合身的 T 恤。很合身的 T。嗯，我这个 T 吗？应该是可以。等一下请你把它看好了。很合身的 T 可能可以搭配看看。那我们再换一个外套，因为 Grace 许愿你要穿两个颜色。哦，好的，没问题。灰色。啊，这个是灰色。Grace 在线上的话可以看一下。我好像比较喜欢灰色哎、欸。我喜欢这个。我喜欢灰色哎、欸、，Grace， 我喜欢灰色哎、欸。我喜欢米杏色哈、啊。灰色。也是可以不错。推米杏色。我觉得灰色好看哎、欸。可能我没有穿米杏色，但我觉得灰色蛮好看的、欸。好啦。灰色搭起来，灰色。穿起来就是不知道，穿起来很瘦，而且灰色穿起来好像蛮有气质的，因为它都是会有点透肤的，所以我觉得白色跟灰色比起来，我觉得搭起来我自己比较喜欢灰色的感觉。好，穿外套的米色吗？米色，马上来，全部穿过一轮，对，全部穿过一轮。哦，米杏色穿起来也好看呢、欸，米色很温柔，好不好？米色穿起来比较温柔一点，灰色，因为我里面都穿黑色比较多，对色上我比较喜欢。如果你都穿白色的背心的话，白色或米色也可以。等一下哦，我想一下，米色跟灰色，真你喜欢哪一个？我想灰色、啊，灰色，对不对？因为它灰色是有点混色，米色穿起来也蛮温柔，它灰色比较有混色感，然后其他颜色比较橙色。所以我喜欢多穿搭，我觉得这个可以稍微就是个性一点，各种颜色好像都可以。它风格有点太多变。如果你都是搭小洋装的话，我觉得米杏色穿起来比较温柔。但是如果你有搭这种细肩带背心配牛仔裤的话，我觉得可以带灰色的。就是配裤装也 OK 这样。OK， Grace， 你有听到哦。哎、欸，同框是寄给我们哦。对，你也可以私信我啊，我转发。好的，这件就是我觉得稍微比较薄料服帖一点的，我先搭给大家看一下好了，就是如果这件外套是这件外套搭的，嗯，我搭短袖的话，因为毕竟它还是会比较贴肤啦，所以我觉得搭起来它还是会有这样子的感觉，如果你不介意的话。但是我觉得是完全透肤的会好一点，或者是你的袖子要再长一点点。因为我觉得合身的针织小外套避免不了会有、這個、对，一定会有这个痕迹，除非你是就是比较宽袖一点、就是、对，我觉得卡在这边会有点尴尬，我觉得没那么好看。因为它会透肤、对，要不然你就是搭不透肤的，不然就是要，可是不透肤的，你要把它拉起来哦，超奇怪，因为不透肤的还是会有那个印，就是还是会有印子，只是没那么明显，对，我觉得那件小外套就是已经拿来要修饰削肩背心用的，还有细肩带背心，对，细肩带背心就是你不能穿有袖，如果上身现在不穿这件 T， 直接搭这个洋装就可以，对，就是可以。不能有袖子。好，我来先介绍一下里面的 T 是之前的商品，然后我就不介绍了，如果有兴趣再私讯我好了。它还在官网上了，还是可以购买。是什么 T 忘记叫什么名字。这件是上次那件 T 吗？不是、在上次之前，在更之 前，在更之前的商品。然后洋装的话是多纳碎花细肩带洋装，然后它有两个色，我自己有点难选择。先给大家看花色好了，它是灰是蓝色跟灰色，它灰色也好可爱哦。它这边装看不到，有点破。讲灰色，好灰色，然后两个也扣子是一样的，对，扣子是一样，它都是搭配这种贝壳扣，嗯，然后它的碎花是有点像是。哦，满天星的那种感觉，就是很碎花，很碎花。我可能会选灰色哎、欸，我也喜欢灰色、欸我好像比较喜欢灰色，灰色很好看。可是你已经太多同色系，我觉得你可以选蓝色。哈哈哈哈哈！是从一而终的人，又是我这种多变性。你不觉得搭我现在里面这个也好看？我觉得蓝色蛮美的、啊。小白是蓝色的人，对，小白是蓝色的人。他就是黄色没有就选蓝色。对，然后是蓝色上面搭杏色的。杏色的花，然后灰色也是，灰色是搭黄色的小花，嗯，灰色是搭黄色的小花，
灰色人跳的感觉会再明显一点。对，灰色人稍微。灰色好可爱。但还有灰色是很浅的灰耶，就是很漂亮，柔柔淡淡，对，柔柔的灰，柔柔淡淡的感觉。它就是那个黑色西式的那种灰，我觉得。那个好可爱。然后它是雷银材质，雷银材质，然后它有内里，对，它是排扣设计。那它的内里大概是到大腿中间，到大腿而已、哦，到大腿中间，因为它让你就是扣子还可以再往上开。对，就是如果你想要腿露多一点的话，可以再开。对，嗯嗯，然后有人问说下半身还需要内搭，我觉得穿浅色内裤就可以了。我觉得好像，我觉得他内里算有，要不要翻给大家看内里一下？就他的内里，他内里是这样子，薄料的雪纺，薄料的，就是我觉得他已经有一层，只要你不是特黑的那种有痕迹的、就是，对，我觉得应该是不会透，因为他还有碎花的关系。对啊，还有碎花，他会有点盖住。嗯，就是穿一般肤、嗯、一般浅色的内裤，我今天不是特别浅色的内裤，但应该看不出来。嗯，对。然后我觉得大概是穿到小 L 号，然后胸宽尺寸大家稍微留意一下下，因为它本来的设定就是让你可以直接单穿这件洋装，不内搭也可以的关系，所以它的胸宽尺寸没有做到很大，嗯，就是没有做到很long，所以你里面内搭的话，你只能搭一些比较合身的 T 恤或是背心。然后它也可以单穿，因为它的肩带是可以调整长度，它肩带可以调整长度，所以可以依照身高去调整。如果你今天要直接当洋装的时候，你就把肩带调的稍微高一点，让腋下比较薄，这样就可以。我帮你把它调长一点，看好啊。那你可以把它调稍微低一点。如果你里面是搭 T 恤或背心的时候，就会这一块会比较松啦。嗯 嗯, 嗯。然后如果你是单穿，会怕会太低，你就是把它弄高一点。嗯嗯。如果你是要单穿的话，就是这样搭小外套。没错。哦，这样好看的，这样超美的，超美，你就是可以搭这样仙女派，仙女派，就里面穿一个平口背心，对，然后再这样子搭小外套，就可以直接单穿，嗯，那背面就是这样平的，嗯，然后臀宽，张真臀宽是37寸，都还稍微有一些空间，对，都还是顺的，嗯嗯 ，OK， 这是什么？多纳碎花，多纳碎花，多听起来很可爱耶，多。多纳碎花西肩洋装，对，我选灰色哦，我也选灰色哦，这件灰色，你们喜欢灰色，对，很赞，有点喜欢蓝色，好跳，好跳，好的，然后我现在穿的是，应该是赫本吧，或是这个。圆点点的雪纺衫，然后我就是一个点点控，所以我觉得这件真的很可爱，这件超可爱的。然后这件它的那个扣子啊是扣在后，它扣子是扣在后面没错吧？我应该没有穿款，对。我刚穿的时候有点犹豫了一下，因为就是它不能两面穿哦，它只能单面穿。对对对，因为后来发现那一面就是比较高，所以还是穿有比较圆领的这一面是在前面。这件我觉得很 OK， 这件好可爱哦。这件我觉得上班族可以买起来，可以，我觉得上班穿跟休闲穿搭那个宿舍的背心洋装在外面也很好看，因为它袖子是有点小蓬，然后像我胸比较有肉，然后肩又比较宽，手臂又比较有肉，可以去官网看我的照片，我觉得这件穿起来蛮好看的，因为它可以完全把就是手臂上臂这一段遮住，嗯，所以如果你对上臂比较没有自信的话，就可以挑这种这边比较长一点点的那种，而且也没有也不会太蓬，对，穿起来很好看。这件是什么？赫本吗？是 yes 赫本圆点，就是一个圆点控，然后它有两个颜色，现在穿的是米黄，对，这是米黄色，然后这个是黑色，然后它的布料是带一点皱皱纹路的感觉，米黄色会不会比较明显？就是它布料是有一点皱皱的感觉，然后带一点光泽感，然后我来看一下它会不会易皱。看得出来，还是我觉得稍微拉拉好像还好，可是我觉得它布料原本就有点皱皱，所以就算真的有皱了，其实也看不到，看不太出来，就不会觉得很明显。就是还，我觉得还可以接受哎、欸，嗯，我觉得可以，就是不会到觉得它非常非常皱，嗯，因为它本身布料其实就有一点点纹路，嗯，然后黑色也是搭黑色的扣子，对。然后我觉得它的长度，不要再请小白拉好。我觉得这件版型还蛮好看的，就是不会过蓬。嗯。然后点点
还是也是很优雅的款式，它整体款式还蛮优雅，然后带一点微透感。你有内搭吗？没有，我就是穿平，因为我是穿平口小可爱，就差不多是这种感觉，对，一点点透肤，但我觉得不会很明显。就是黑黑色的话，看个人啊，我自己的话，我可能就会穿平口，或是穿 bra top 在里面，我觉得就 OK。我真的觉得黑色如果穿黑色内衣好像还可以，可能可以穿黑，就穿对，就穿黑色内衣好像就好，黑色内衣就 OK。嗯，或是你可以穿黑色 bra top。就不会觉得很明显或是很突兀这样子。然后裤子的话，我们先介绍裤子。裤子是什么？浅刷色淡蓝 AB 丹宁裤。然后这件它是没有弹性的软丹宁，就是布料是软的，也是薄料的夏天，但是它是没有弹性的。然后小白现在是穿 S 号。它是分 S、M、L 三个尺寸，然后官网我是穿 L 号，我把它穿的比较垮一点。那如果我穿 M 号的话，就是现在小白的感觉，就是比较稍微合一点点，然后微松，但不会到比较主要是因为它没有弹性。然后如果你想要就是你的工作是比较长久坐的话，我就会建议你拿大半号。那如果说是一般就是活动，平常就是正常日常活动的话，大概就是拿平常的尺寸就可以了这样。然后小白穿 S 号，然后身高是158公分，大概在脚踝骨上方，然后颜色就是很浅，很浅的吗？适合夏天的丹宁裤。丹宁裤就是搭什么上衣都很好看，然后是软料的，就是软料的丹宁，就是夏天的丹宁，薄料的，不错。布料材质，然后布料是没有弹性的。好，出来给你们看一下上衣的长度。我觉得上衣长度就是，如果你今天不想扎衣服的话，就是直接单穿也 OK， 你就不会觉得啊没有扎衣服会不会看起来没精神，或是觉得比例不好。就是如果你搭短裤也可以，也可以，像短裤类的也可以。但那也好好看。IG 什么？有穿啦、啊，有有有，刚刚有穿，对，很好一阵子有有穿、啊，我们有啊，我们有 follow， 就这样子搭那种小短裤也很好看、嗯，或者是背心洋装，我觉得宿舍背心洋装可以，如果搭宿舍背心洋装也很好看。你之前买那个马德莲那件，对呀、啊，我觉得马德莲那件真的好好搭，突然私心推荐了一下马德莲，马德莲买不到喽，超常穿马德莲。这个我觉得很适合搭马德莲，就那种 V 领那种背心洋装嘛、嗯，跟刚刚那个很皱褶的那个上衣有没有？就那个领子很可爱的那一件，我觉得那个也可以搭。就是会吗？像这样子吗？不行，类似不行，就很可爱。好，这件上衣有我推，推这件上衣有推，推这件搭牛仔裤、西装裤或是裙子都可以，都可以，点点控可以。点点控，我不是点点控。好，这件是那个他们是分开的，但是他们可以组成一套。哎，你可以，但是我忘记名字，借我一下。等一下哦，刚刚张真脱下来的表皮在里面。那帮我帮我传给大家。完蛋了，我还找不到。来我知道那个上衣是隐藏。对，哎，这套我超级喜欢，然后我自己觉得。就是它是上衣跟裙子是分开拆卖的，然后你可以依照你自己的喜好，但是我就是真心推荐，就是整套好看，整套好看。虽然它拆开，你要搭其他的也可以，但是整套真的好看。然后我给张真穿了一个，就是是什么色？暗橘红色，就是比较有挑战性的颜色。但是我觉得，因为张真皮肤很白，他穿这种橘红色系的衣服都还蛮适合他的，所以帮他弄的就是。这橘红色系其实我觉得如果你皮肤的状况是 OK 的，就是皮肤你不会在意说好像会很显红肿，其实它是很衬肤色的。我来看看，会感觉是有红润度。我会显黑吗？我觉得不会、欸，就是它还是健康肤，对，因为是黄肤，对，不会到让你觉得哎、欸、这个人好像变暗沉，我觉得是不会的。可能要带个妆啦，就是说有妆感，有妆感会比较好一点。嗯，然后这件是隐藏扣包袖衬衫。怎么了？怎么了？没有，我后面有点痒，我调整一下啊。那个贴纸应该是那个贴纸。然后裙子是什么呢？裙子是胸扣腰带前开叉裙。然后我先介绍衬衫好了，它的衬衫是做这样子比较有挺板的感觉。然后它其实是有三个颜色，然后两种不同的布料。我现在要特别强调一件事情，就是大家要认真听好。大家认真听好，现在是暗橘红色跟军绿色，它的材质是雷银跟尼龙的混纺，所以它
它是有点皱皱的纹路感，它布料本身是带皱皱的纹路感，然后是就是比较不需要去整它。整烫或者是说照顾它，因为为什么会这样讲？因为它另外一个颜色是牛仔蓝色，它有就是牛仔蓝色，但牛仔蓝色是棉麻跟棉的混纺，然后因为它是做原色，就是深原色深丹宁的染色，所以它颜色很深。然后它这款布料就是在新品的时候，只有牛仔布料，只有牛仔色而已，就是它会有一点染色的状况，所以你在第一次拿到新品的时候。你回家我会建议你要先洗个两三次，单独清洗。对，然后要加就是官网有放连结，就教大家怎么洗，因为你需要用食用醋加起来一起浸泡，就让它牛仔色再定色一点，对，就会比较好一些。所以牛仔色要特别注意，你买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官网上面的说明，一定要注意一下。然后前几次穿的时候尽量避免跟一些浅色就是白色的 T 或白色的内衣裤或是白色的包包一起搭配，因为它可能会有一点染色，你一定要先加醋，对，加醋一起让它定色，多洗个两三次以后你再穿会比较好。然后如果你觉得太麻烦，就是有个啰嗦，那你就买这两套，买金绿色跳过。我跟小白应该是属于直接跳过，因为我自己买的是牛仔蓝，但是它的确是前几次要比较稍微小心一点。那如果你觉得我刚讲那一段话就是完全是啰嗦要死，那你就是买选这两个颜色，就橘红色跟金绿色这样子。我们会不会太直白？对，然后它是做小包袖的，就是它的衬衫是没有肩线的，它袖子大概包到这样。对，那给大家看一下腋下好了，会有点，就是如果你动作抬手抬比较大的话，你可能侧边内衣会露出一点点。那如果你的工作不是需要经常举手举高的话，那我觉得你穿一般内衣就可以，或者是如果你上身真的比较偏瘦，那你可能也是穿一个 bra top 会比较安全，主要是看你的动作会不会一直举手，还有你是不是身形比较瘦。那如果是以上的话，你可能里面穿 bra top 会比较保险，不然的话其实穿一般内衣就可以了。对的。对，然后它这件衬衫它也是可以当小外套，然后也可以直接当衬衫，它细节还蛮多的，就是你看像领口这个地方它是有做压线的设计，而且它很挺耶，就是你把它当真的是比较正式点衬衫穿也是可以的。然后胸口是有做一个隐藏扣，这个口袋是真的，然后它就只是这样有做一个扣子有扣带的设计这样，然后背面就是有做压褶，然后所以衬衫等一下我们最后再整个拉出来给大家看好了。然后裙子的部分它就是它的扣子是这样子的，我刚刚穿的时候我以为它是真的，就是没有，对，然后我被它骗，我拆开之后啊是拉链，它是做侧拉链的设计，然后后腰是松紧，那平放给大家看的时候，它其实就是一个小 A line 的裙子，算是比较直筒 A line。但是它中间有做开叉设计，所以基本上就是一般正常活动行走上车下车它都 OK， 不会卡卡的，这样也不会露出来，对，也不会卡它，但它开叉位置大概就在大腿的三分之一，膝盖上三分之一差不多的位置，但是它这个开叉边边还是有做缝边的。对，然后屁股后面是做隐藏式，就是夹口袋，只是装饰用的，然后里面都有内里。那尺寸裙子的尺寸就是建议 S 到 L 号，像张真臀为30，其他都还有一些空间，就是都还可以。然后最贴切的是它有口袋，对，它的口袋真的很棒哎。对，它有口袋。那它这个腰带的双扣设计，它就是只是一个装饰，就是一个造型，就是让你这里感觉有点花样这样。对，你要只扣一颗也可以啊，但就是更垂一些些。对，解不开。喜欢这一整套，对，我觉得这一整套很好看。对，然后后面衬衫就是，如果你不扎的话，它就是会，因为衬衫有挺度，它就是会这样盖住屁股。那你就是也可以把它全部扎起来。对，那上衣稍微帮我拉起来转个圈好了，就是当单看裙子，单看裙子，哦，单看裙子，单看裙子，这样子 ，OK。这个后松紧真的是很贴身，对，所以我觉得裙子的版型非常好看。裙子真的就是因为 我自己买裙子跟裤子有点难，就是因为我的腰跟屁股的腰臀比的关系，所以我觉得有后松紧的都是非常贴心的，然后下面又是顺顺可以修饰蛮安的。对，
然后裙子一样也是三个色，橘红色，然后军绿色跟牛仔色。那牛仔色就是跟刚刚介绍的那一段废话是一样的，就是要特别照顾它，好不好？就是要买牛仔蓝的人真的要稍微留意一下。然后如果太麻烦，就是买军绿跟橘红色。橘红如果可以加一买橘红。橘红搭黑色的鞋子很好看。橘红漂亮，对啊，橘红漂亮。好，好的。现在看的是那个点点细肩绑带连身裤，这件真的是超可爱的，点点控又来了，点点控，而且这件穿起来很舒服、欸，就是整件是那种比较宽松一点的版型。里面 T 也是刚刚张真穿过、哦，就是之前的商品，我们就不介绍，就先介绍。是有兴趣的话，请私讯。Yeah. 就还有在卖啊，只是我已经忘记它的名字是什么了。然后这件它的特色就是，它在肩膀的地方，它是做一个像这样子，可以绑一个蝴蝶结的设计，就它是肩带自己去做调整的，你可以自己绑，就是你看你的身形绑的位置不一样，来让我来调整一下。我刚没有去特别调整它，我就想说穿上去就好了。我不会让你脱光，因为一个比较前面，一个比较后面。哦，那我觉得它很贴心、欸，它是依照身形可以调整，对，你可以自己调整自己的长度要多长。其实你大概调好以后，你就把它绑一个时间，以后它几乎就是一个固定的长度，没错，就是你穿起来就是 OK。然后也比较不用怕，就是突然掉下来或什么的这样子。然后它是一个直筒的裤子，连身裤，直筒的连身裤，它两个颜色，一个是黑色，另外一个是白色。然后可以看出来，它就是那种有点皱褶纹路立体皱褶的泡泡纱。然后白色不对，推荐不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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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白色，大家要买黑色，买黑色好不好？白色会透，白色会透，白色会透。如果你要买白色，你里面真的要穿安全裤，就是自己要穿安全裤、嗯，那不然就是买黑色。对，白色真的会透，白色一定会。虽然厂商一直跟我说卖得很好，卖得很好，但我心里想说，是吗？这么透吧？就是它的确是稍微透一些，就可以看得出来。如果我穿黑色内裤真的会很明显，对，你可能就要穿，一定要穿安全裤啊，我觉得。对，你也蛮闹，所以我就是主推黑色，因为它的泡泡纱是还蛮凉的、嗯，然后而且布料也很薄，然后也不会透，然后又不怕皱，真的。然后版型就是这样直筒顺顺，然后有点小宽裤的设计，小宽裤。那小白身高是158公分，那因为长度的部分主要还是靠肩带的长度在调整，如果你身高稍微高一点，那你就把肩带放长，对、嗯，然后是做这样子 V 领的，是 V 领的设计，然后背后也是，背后是圆领的，背后是圆领的这样，然后两边有口袋，对，很贴心，有做两个口袋。嗯、这件穿起来身高165，165是不是？这件穿起来真的，就是感觉是比例很好，就是感觉身高变高了，嗯，对，而且我觉得因为它宽阔的关系，所以下摆就觉得很舒服。就是很方便活动，然后很舒适的一件连身裤。嗯，我觉得是，如果是年轻妈妈的话，还蛮适合带小孩去野，可以野餐去什么跑跳。快了，快了，快了！出去公园跑跳的日子快来了，快要来了，希望，希望，希望，暂时还是小心一些些。对呀、啊，而且穿起来很凉，就夏天穿很舒服。嗯，尺寸大概就适合到小 L 号身形，大概小 L 号。嗯，因为它。我觉得它是直筒的，但是就是正 L 或是 XL 的话，可能这件没办法，就是它的对大概到小 L 号身形这样子。然后里面你可以搭短 T 或是薄长袖或七分袖或是背心或是平口背心都可以，都可以。嗯，对，你可以穿平口，然后搭小外套。我们才 OK 好，来，这件好美哦。对呀，对。它又是小蓬袖，好，这件是来，你先来。哎，这件是什么？我不知道呢，没关系，那我先介绍一下。好，我来。好，这件是花性细压褶绑带洋装，然后它的版型跟刚刚小白最一开始开场穿的这一件露西点点是一模一样。露西点点是一模一样，但它们布料不同。对，这是点点，这是点点，这个是碎花。碎花。然后这个布料，也许有些人会比较觉得似曾相识，它是我们官网有一款花什么洋装，花忘记叫什么洋装了，就是它是同款的布料，但是完全不同版型。然后之前那款洋装非常热卖，但是厂商就是不生产。然后我刚好因为我还蛮喜欢这款碎花的、嗯、然后我就看到这版型我觉得也蛮漂亮的，所以我就拿回来。它的这个会有一点点这样子，
线条的这个纹路，所以我觉得它是那弹性还是有微弹的那种布料。它是雪纺纱料材质，但它整件都是做立体的细百褶压褶、嗯、然后像上次讲，因为它就是细百褶关系，所以有一点微弹的感觉这样子。然后也是正面就跟露西点点一样，它就是做全素的，然后袖子这边做压褶，然后就有点蓬蓬袖、嗯、然后两侧也是有绑带，然后可以依照自己身形做调整这样。然后后拉链然后有内里，内里大概在膝盖。对，它的因为它布料是雪纺，然后又有做细压褶的关系，所以它裙摆会有一点小波浪的感觉。对，小波浪。嗯，对，好，然后两个色，白色跟黑色，黑色的小碎花，近看，黑色也很好看。对，黑色小碎花。嗯，然后绑带拉开给大家看看，就是绑带拉开就跟那个一样，它就是一样是顺顺的，对，顺顺的这样。那绑带你可以自己控制腰身。嗯，对。好，这花色也真好，对，这件好好看，哎，你怎么看吗？这件可爱吧？这件好，我以为你会搭小孩鞋。我懒得搭小孩鞋。小时候我看到现在还有口袋，是不是？这件有口袋，这件很棒，这件就是棉质那个 Los Angeles， 然后棉质长版洋装。我刚刚有看一下它的名字，这件好，这穿起来很舒服，就是。我觉得你就是举在家你可以穿，然后穿出去我觉得有，这件我可以戴一个棒球帽，然后穿出门也都 OK。这件我超，这件很舒服哎、欸，而且很凉爽。它是它还有口袋，它是薄棉质的，但是不是软软烂烂的棉，穿上有一点软软烂烂，中等厚度，对，中等厚度。然后它里面是做毛巾布料的线圈圈的那种，嗯、所以穿在身上看得到吗？荧幕上有吗？现在有点不明显，我看这个，这样子，对，线圈圈，但是它里面很软，完全不会刺，对啊、然后厚度也是薄料，然后是很软的棉质，非常舒服，很舒服，然后是做有点大学 T 风格 cross 大洋装棉质洋装的，因为它是做这样子，领口都是有做螺纹拼接，然后袖口也是、嗯、袖口也是，然后胸口就是印这样 Los Angeles 的印图，是比较美式运动风休闲风的感觉，然后两侧有口袋，我是打到荧幕了，两侧、欸、没关系，两侧有口袋，对，两侧有口袋，然后下摆还有做开叉，这两侧下摆有开叉，两边都有做开叉设计，对，然后提醒大家，因为这款的腋下袖口开的比较开。是的，袖口开的比较开，所以你里面要穿一件平口背心，穿个背心，对，穿个背心会比较保险一点。穿 bra top 我觉得应该也可以啦。对啦，主要是就是因为你举手动作比较大的时候，会有一点点看到。那对，穿一件背心在里面会比较保险一点。不过基本上它的布料很软，就是又蛮凉的，所以不太，里面穿个背心也 OK。很适合在家里穿它，真的。这件是穿它好，躺在沙发上。是不是？而且它搭球鞋超可爱。这个搭球鞋，然后小白搭一个超轻松，仿佛要去门口的超市一样。我就是刚想说，哎、欸，这件就是一件很舒适的感觉、啊。对，如果你是要去稍微要出去玩或跟朋友去的话，你可以搭一个比较搭一个球鞋，比较潮一点的球鞋。对，老爹鞋啊，对，都可以，可以，小白鞋也可以。然后搭个帽子，就会看起来很休闲、很舒服，很舒适的感觉。然后我穿的是花灰色，然后刚刚还有另外一件是黑色，就两个颜色，这样穿起来是很舒服的。所以我觉得大家可以依照自己的喜好去做选择。OK， 好的，好哟。你措手不及。好的，这件上衣是什么呢？这个上衣来，我来，亚麻口袋衬衫，就很简单。对，然后它就没什么好，就是口袋衬衫，就是它就是在哪里，在这里，它是全亚麻材质的，就是完全就是亚麻材质，所以它布料是有挺度，虽然是薄料，但也有挺度、嗯，但相对就是会比较有，就是比较硬一点。所以如果你是肌肤比较敏感的话，可能会有一点点感觉，会吗？会有一点感觉、嗯。那是比较粗皮的人应该就还好，但是敏感肌的话，我觉得可能 pass。如果新品的时候，你要多下水几次，可能才会比较状况比较好一点、嗯、这样子。然后它算是可以直接单穿，或是当外罩式的衬衫这样子。然后版型就是蛮基本的，就是蓝色、白色、
米黄色跟粉色粉紫色，嗯，对，然后就是很简单的一个口袋这样子。对，那背后给大家看一下长度，然后算版型就是蛮宽松的长版衬衫，对，有遮到屁屁的。那你先帮我把这个，大概是这么长，你借我过去啊，不能开了。没有，对，不，因为好，然后我觉得就找这一只，比你想这一只，好，然后我衬衫就不多介绍，主要是裙子，因为裙子我觉得春夏还蛮常会穿到这种裙子的，然后 CP 值我觉得还可以，因为它就500多块。然后算是蛮常搭配的基本款，就是如果你是有比较宽松的长版 T， 或者是大学 T， 或者是宽松一点的 T， 其实它都可以做搭配。它这款是什么？坑条松紧铅笔窄裙，就是很常见的铅笔窄裙。然后它做的是这样很细的细坑条，很细的细坑条，很细的细坑条，然后弹性。帮我拿一下，弹性还 OK， 就弹性还行，就是大概 S 到 L 号都可以穿。那它的裤头里面是宽版的松紧带，宽版的松紧带，那也是宽版松紧带。我觉得它直接单穿或是把 T 恤扎进去有点太贴身，它比较适合当做就是衬，不叫衬裙吗？就是比较适合搭一些比较。宽松的，就是保持着上宽下窄的那种。我觉得我刚刚帮张真搭配这套有一点失误，应该是里面要有一件背心，然后这件衬衫当罩衫外套就好，因为它里面没有背心，它扣子没有办法开太低。这件就是衬衫要稍微低一点会比较好看。要开，就是我觉得它你把它当成小外套搭的那种感觉。对啊，我自己穿是不会绑它，我就直接罩它。对对，然后我可能下面会穿个球鞋什么。嗯，就比较像是我平常会穿的。好了，有缘人直播的时候我再穿一下。然后三个色，黑色、灰色跟深蓝色。深蓝色，对的，对，都算是基本色，嗯、算是如果喜欢这种风格的话，就还蛮常穿到的单品。像我就有蛮多铅笔裙的，就它的铅笔裙就是有弹性的，你就不用太担心这种会太卡。然后里面，它里面是做的布料，里面是这样，就是平顺的，然后外层是这样，有点细坑条，然后厚度就是薄料的，然后弹性 ，OK， 好的，好，可以，我现在穿的上衣是披肩双排扣棉麻衫，是叫棉麻衫吧？这件我觉得上衣它蛮可爱的，就是。它其实里面是做这样子无袖的设计，就是你穿上去的时候会感觉是穿一个背心，但是它这边它的领子做的像是一个披肩一样，所以整个披下来就变成一个袖子。它很特别，这件上衣。那它是棉麻混纺的，嗯，然后它这边是做双排扣的设计，那你也可以把，就是你在穿脱的时候，你也可以把扣子打开。对，而且我觉得它领子还蛮大的，所以我觉得我自己是直接跳下去，我觉得就 OK。我自己是有点小斗篷。对，我现在先建议大家，就是官网叙述也有说，因为它这边有扣子的关系，所以领子也有领片，所以它相对是领子比较重一点点。然后如果说你弯腰的时候，它会比较垂。所以我会建议你买了以后依照身形，像小白比较瘦，他可能扣子就要缝比较高。嗯，那如果胸围比较丰满的话，你可能就会缝比较低。反正就是依照你的身形，你买了以后，然后你去买那个暗扣才10块钱，就自己手缝一下，在你觉得适当的位置缝一颗暗扣，这样你动作或是往前或是干什么的时候，它比较不会这样啷啷的。嗯，这是给大家一个建议，如果你们有买这件的话，那官网叙述也有特别注明一下这样。然后它这边像小斗篷的感觉，很贴心的是它其实这个侧边，它这边是也是就是有包住，对不对？就是没有很狼，所以你举手的时候也是 OK。它里面就是一个很像背心，就是一般小背心那种感觉。嗯嗯，所以穿起来就是也不会觉得卡卡，或是觉得不方便，什么都不会。对，然后它是做这样双排扣，然后背后也是像这样小斗篷的感觉，然后扎起来或不扎其实都可以。嗯，就不扎就很好看。嗯。然后两个颜色，燕麦杏色跟白色。然后白色的话，
因为有小斗篷啊，所以其实内衣是不太会透，它可能肚子的地方会微透吧，微应该还好，微透肤一点点，但是我觉得，因为它这边又是做两双层的，就是因为它是等于是双摆扣这样子拼起来，所以我觉得这边也不会觉得太透，所以其实我自己是比较喜欢燕麦色，燕麦色好好看，可爱。对，你看哦，如果你这边有缝扣子，像刚刚小白举手的时候，就比较不会，就领子不会翻脚。所以我会建议你们一定要再缝，多缝一颗扣子这样。错。然后裤子是刚刚搭配的那个长腿西装裤的黑色。这件真的真的好长哦。这件裤子真的是腿超长的。如果你上次没有买到的话，真的可以买这一件，因为上次那件我就有买，因为我觉得那件穿起来真的是腿神长哎、欸。然后长度的话，我觉得就是依照你们的身高吧，因为我自己穿这一件的话，它就是有点那种这样微落地。的感觉，所以我一定要穿高跟鞋。那如果身高比较娇小的女生的话，可能就可以考虑用改的方式，但是因为没有办法改太多，所以可能还是要看一下自己的那个身高，对，再去做挑选。然后这件裤子就是真的很凉爽，然后穿起来就是腿很长，真的推这个裤子，因为我觉得这裤子真的，我自己在回家穿。有点难选，因为我上次买黑色啊，他要买黑色，我就觉得很水对吧？但如果你没有买过黑色，我觉得你可以买黑色。他又没买黑色，超级不准的。不是他有黑色啦。如果你没有买过，你要买过，你买黑色，你可以买黑色。如果你已经拥有黑色了，才买湖水绿。对，如果你有黑色西装裤的话，你就买湖水绿，因为湖水绿很美。嗯，好像这样我好难选，是不是？湖水绿很美，两个人做多点难选。湖水绿很美，对啊，好哦。这件是啥？我没看。来，我来。这件是什么？Fred Heavy T， 就是它做的是比较美式图腾的那种图案。然后它是，我觉得这件还蛮可爱的。这件很好看，我自己我有留。嗯，但是我有点犹豫颜色。不是因为，哎呦，没事。因为通常这种就是小短版 T 呢。都对肩宽的人没那么友善，所以这一款是有稍微比我的肩再下来一点点，我觉得是比较友善，就这里不会太绷的。但小肩的人穿也是好看。对对对，就是然后是比较短版，大概是比较短，肚脐的位置。然后我觉得是 OK， 就是不会到太露，就是你手放下来的时候是可以的，举手会小露微微的。那有一些 T 有点太短，就是完全会在这。对，那个我有点难以驾驭。但我觉得这件 OK， 就是在高腰的裤子。对，然后而且它下摆是有点宽，就是没有到很厚。对，你也可以扎起来穿，然后也可以像这样子，就是让它有点浪浪的。然后它是做领口是配色的设计，袖口也是这样子。一点美式 T 的感觉，那这件是白色，白色是配深蓝色，深蓝色的，然后咖啡色是配米黄色是配咖啡色的袖子跟领子本边，然后也是咖啡色的字，对，然后花灰色是配宝蓝色，配宝蓝色的这叫什么？领边粉色卡住，对，它是花灰色，然后它的字也是这样宝蓝色的。然后厚度我觉得就 OK， 就正常，有点对，不会到太薄，但也不会很厚。我就是夏天可以穿的。对，就是夏天的 T。嗯。然后怎么办？要买什么色？现在我选咖啡色。我喜欢白色哎、欸，我喜欢咖啡色，不太一样的感觉。我很喜欢这个色。这个会稍微有个性一点点。我很喜欢这个色。然后长度就是这样，上身身高160，就是大概盖肚脐的位置。然后裤子的话，我觉得算是蛮特别的款式，它就是很宽，然后很垮的牛仔裤，然后就只有做一个尺寸。这件裤子是一个尺寸从 S 到 L 号穿的这样子。那它主要的尺寸调整就是在腰间这个扣子，对。然后张针是腰围是26，它现在是两边都扣到最小，所以你可以。就是依照自己的身形，或者是你再把扣子位置稍微改一，对，再改一点，就是比较依照你的身形调整。嗯，但是要提醒大家，就是它扣子扣了以后，它这边这个地方会有折布料出来，然后对，的确是口袋会有点垂垂宽宽的，但那就是这款裤子它的。它变成是口袋会这样，有一点点这样，我觉得这样很可爱。对，垂垂宽宽的，但它就是它本身的设计，然后。可以接受的，就是我觉得就会蛮喜欢他的，像我就很喜欢他，但老板就不懂他。我自己很、可是我觉得这个很友善，就是你
你穿这样子，然后胖一点瘦一点都可以。对啊对啊，胖一点瘦一点，胖一点瘦一点都可以穿。然后你就是穿这样去吃，吃到饱，然后吃完之后呢，再把它扣子再把它弄松一点，都不会被发现哦。因为就是还是同一件裤子的感觉。对，然后它就是裤管也是比较宽，然后比较宽的扣，宽跟垮的扣子。裤子，你今天是忘记吃只鸡肉松弛剂？我是上次吃的嘛，抗组织胺嘛，过敏药。过敏。因为我最近这几天我都不出去晒太阳，前几天两只手烂掉、欸，超可怕，太阳太大。对啊，太阳太大，我两只手烂掉，我都不敢出门。我昨天坐在车子里面回家就过敏，然后他就问我说怎么，我说天哪，可能是坐在车子里面，车子里面也会晒到太阳。哇塞。然后它就是这样子，有点垮垮的裤子。对对，就是我觉得风格还蛮因人而异的。就侧面它其实侧面看也是这样宽宽的、哦，可是它就是宽宽的，当然修饰就是应该说你的麻肉也不会就特别明显，因为它就是这种宽宽的。嗯嗯，好，转一圈给大家看。我觉得喜欢的就很喜欢，像我就蛮喜欢这件。可爱、欸，好啦，裤子先不推，我先推上衣。上衣超可爱，好不好？上衣真的很可爱。上衣跟你随便另外一件。请问你平常穿什么 size？ 我平常是 M 或 L， 大 M 小 L， 是大 M 小。对，大 M 小 L。对，因为他的腰是，我的腰是26 M， 小 M 大 S 腰，然后臀是小。大 M 小 L 腰，腰围是26寸，臀围是37。对对，嗯，然后162公分，54-55公斤左右。对对对，对的。好，好的，好，差不多见喽，耶。我刚才没有看我的上衣，但我记得这一件就是它非常的可爱，因为它可以把它变成，就是它下面是做那个收口的设计。谢谢。好，我来看一下。他是谁啊？他是我来，我知道，在哪里？小编，他在哪里？这件的那个材质也是那种有点就是啊皱皱的，艾比下缩口，对了，艾比纱，然后它也是泡泡纱材质，然后所以也是不怕皱，也不怕皱，然后本身是带有挺度的，对，它很挺。对，就穿在身上就是挺，就是自己有一个挺度。对，然后它的胸口这个地方是弹性松紧，然后袖口也是弹性松紧，没错。然后这个地方没有弹性松紧，但是因为就是你要拉一次领穿也是可以，也是可以哦。对，也是就是你喜欢的话，你也可以拉一次领穿，然后不会很容易滑下去。嗯，然后因为它布料是有挺度的关系，所以袖子本身就是很有空气感，对，就是可以放两只手臂的这样子，差不多是这样，很有空气感。那下摆的部分它不是松紧弹性，它是整件是抽绳的，对，就是依照你的身形，然后如果你是搭比较休闲风的话，你也可以把抽绳整个就是放松一点，让它整个是短板上衣，没关系，我们最后再说。嗯，对，然后我们现在是搭西装裤，所以它下摆我们就抽绳抽的比较合身一点，对，然后两个颜色白色，然后另外一个是黑白格纹，等一下张真会穿到这样，嗯，然后背后它正领就是方领。然后正面的领口也是方领，就是两面都是做方领的设计。然后胸口它的领口这边都是有弹性的，所以正反面都是一样有弹性的设计。嗯，对，哦，下摆的话就看你要穿，因为我就想说，那我不要扎衣服，所以我就稍微把它抽绳拉多一点点，然后把它稍微这边有点蓬蓬的感觉，对对对，就有点蓬蓬的感觉，然后又不用扎进去这样，但是又有点偏微短版。对，我觉得这样就很好看。然后裤子是什么？裤子是直筒软料西装裤，嗯，然后它有三个颜色，小白身上的是墨灰色，对，墨灰色，然后它三个颜色在哪？在这，这是墨灰色，小白身上是墨灰，然后另外是深蓝色，深蓝色，它不是黑色，而是深蓝，很深很深的深蓝，深蓝，有点介于黑色跟深蓝色中间，然后这个是灰杏色。另外一个是灰心色，那它就是软料的西装布料，然后也是薄料的，就是春夏天薄料的材质，然后带有一点点弹性，对，一点点。然后其实如果跟靴型裤比起来，靴型裤的料子比这个再薄一点。对，这个算是比较，这个也是夏天厚度，但是那件真的很薄。靴型西装裤是真的比较薄一点，那这件也是薄料，就是夏天可以穿的。那它版型就是直筒。
就是直筒，就是蛮基本款的直筒宽裤这样子。那小白身高是160，穿起来算是，不是158，穿起来算是落地，刚好落地，落地刚好落地。嗯、然后我160，这比小白多一点。对，长对，官网有我的试穿。因为如果你是小个子的话，靴型裤跟这一件，如果你不想改的话，你可以挑这件，因为我觉得这件穿起来也是很舒适、嗯，然后长度上面来说就没有那一件那么长。不过靴型裤那件穿起来是真的非常的，它那个是极度腿长，因为它这边就是我觉得它是版型的关系，就它这边是非常的细，它这件就是比较直筒一点、嗯，不太一样的感觉。嗯嗯，但是穿起来都很舒服。然后三个颜色的话，我觉得墨灰色很好看。嗯、然后接下来是灰心色，然后第三名是深蓝色。我的排名是这样：墨灰很好看。墨灰，它就是深灰色，然后又不到铁灰的那种。对呀、啊，不知道为什么深灰色我都觉得我搭不起来。来，要我来帮你绑带。你跟哪个搭不起来？这个灰，就是它穿起来很好看，但是我自己要搭的时候，我都会觉得哦，有一点对我来讲有一点难度。你就搭点白色啊，白色的或者是黑色，比较基本色调，我觉得 OK。这件穿起来好看。然后张真现在穿了就是上衣的另外一个，对，格纹的，底下绑带的格纹。迷惑拉拉一字肩给大家看，这件很可爱，对，这件很可爱。如果你想要露肚子的话。也可以，太辣，就是你可以绑，哔哔哔，绑紧一点，可以把它绑紧一点，对对对，然后因为它是可以，就是这边是抽绳设计，所以你可以自己把它卷上去，对，是 OK 的、哦。如果想要露肚子的朋友，没错。然后裤子是后松紧西装裤，然后我觉得它。比较适合 S 到小 L 号身形，就是再往上以后没办法穿了。对，它也是有后松紧的。对，然后它长度是比那个压折 A line 那一件稍微再长，再短一点、嗯，算是有点小，没有辣，但是是比较就是办公室里面就是大，就是肌肤会比较露多一点。对对对对，因为你做了还会再缩一点点。对，然后它是雪纺纱料的材质，珠炉，对，斜纹的雪纺纱料材质。然后就是这样后腰松紧，然后后面的口袋是装饰的，假的假的。然后正侧面是有两个口袋的，对，正面的口袋是真的。那、嗯、它正面这个地方，因为张真穿黑色比较看不清楚，它虽然是就是是假的，它这边没有拉链，但它有故意做一个像裤头拉链裤头的设计，压折感，对，可以看到。嗯，就是好像很像有拉链，但其实没有拉链。其实我觉得做这种压折有一个好处，就是因为有时候没有压折，你在某些角度下会有一个很奇怪的蓬度在那里。但是它有压折的时候，它这里就会是顺下去的，就不会有很奇怪的蓬度在这一块。所以就是你扎衣服的时候也不会蓬起来有一块在这里。嗯，然后它是黑色，然后奶茶色，粉红色，粉红色感觉好难哦。哦，这个粉红色我不行。它粉的很可爱，可是就是我觉得应该会可能要搭白色，就是、要真的粉红色的人就可以驾驭它，搭白色吧。我在想，我觉得它也不到 baby pink， 有一点点哦进去，但是不到 baby pink， 对，没有到 baby， 但就是很粉。粉红色它应该会比较明显，它的上面有一点点那个纹路的感觉。嗯，然后另外一个是水蓝色。水蓝色很好看，我自己喜欢水蓝跟黑。嗯、然后奶茶色我觉得有比较挑肤色、嗯，就是要肤色比较白一点的人比较适合。黄肌的话，这一件奶茶色比较不适合，就是会稍微暗一点点。嗯嗯，蓝色很好看，蓝色很好看、啊、我觉得。哎、欸，我量一下你大腿有多少？好啊，我大腿也很宽哦。我来，我的大腿就是我的屁股大腿就是会影响我的裤子到底要穿什么号的。我量一下大腿根部，你近哎、欸、过来看。大腿根部23寸，那腰需要量吗？好，哎，好啊，好啊，量一下。26，腰还是26。那我，喂。胖一点点，对啊，就是我有胖吧。
现在臀围腰没变，现在臀围是38，对，38，就是腰臀比再更明显一点。对对对，就是怎么回事呢？我比较欧美臀啊，辣，我就是那你知道，大家就是226138 PP，但是我觉得这个裤子就是它的口袋，我觉得是蛮修饰的。就整体这样看起来，我看不出来我屁股大吧？嗯，对啊，我觉得可以。你穿黑色 OK， 可能粉红色不行，粉红色不要太下半身有太显、嗯，但黑色是 OK 的。嗯，以我自己买短裤的经验来说的话呢，我觉得它算是蛮修饰，因为我通常买那种短裤没弄好呢，我这一块都会很胖，就是它算比较 A 字，对，它稍微比较 A 字的，所以是我觉得是修饰大腿的，因为有些会稍微比较窄一点，就会看起来比较肥。它的裤管我觉得还蛮友善，对，空间蛮多的。好，这件这套是你的衣服吧？这是我的衣服，这是你的衣服是不是？这件我要买，大家可以买哦。这件从矮子到高个子都可以穿，高个矮子矮子就是我们，然后高个子都可以。这件超无敌可爱的、啊，这超级，而且两个颜色都很好看。我看一下它叫什么名字，是慵懒棉码。慵懒棉码吗？是吗？是吗？我有改。不确定。我等一下，我有他换名字了。等一下，我有改小编的名字，就我是没有答案没有改到。好。Anyway， 它有两个颜色，一个是我身上的黑色，然后还有一个是这种燕麦杏色。那燕麦杏色上面搭的就是这种有点奶茶色，就是这种木色的扣子，然后黑色就是配黑色的扣子。这件我觉得穿起来非常的舒适。啊，不是啊，如果打这边这张纸没有改到。啊，这是改到皱领什么什么松紧连身裤，它是一整件的连身裤，这件超级可爱，这件是一整件的、哦，然后领子就是有点这种小鸭纹，所以会有一点皱皱的。对，它是棉麻材质，等一下会不会刺我们请张真示范。好的。对，一个是棉麻材质，然后另外一个是燕麦杏色，然后另外一个是黑色。燕麦杏色的话，会建议你一定要穿肤色的内衣裤、嗯，深色的话会有一点微微的印子，所以你里面一定要穿肤色的内衣裤这样子，然后它的布料我觉得厚度就是，我觉得穿到秋天都可以，我觉得春夏秋都可以，春夏秋都可以。然后它的袖口是做这样子的松紧设计，所以你也可以把它拉高一点，对，拉高一点让它然后变五分袖。夏天的时候就像这样，这样会这样，就是你依照你的身形，对啊，可以调动成有点短五分袖的设计这样，然后秋天你就想要把它拉长，或者是你想要遮阳的时候你就把它拉下来都可以。然后它整件就是宽的连身裤，然后它这边中间是有做一个比较粗、比较宽版的松紧带设计在腰边、腰间，所以它就会自然会有一个腰身在，然后你就可以依照你的身高比例去调整这个腰身，就如果你高一点就可以拉下来一点嘛。因为我们小编身高，我们小编身高是168，然后他穿这件可以举手，然后可以就是不卡裆、嗯，那他也不会拉到像小白那样子很不会拉，就是还是腰间会有一点垂，就是会有一点垂坠感。对，就是如果高个子的话，才能就可以再拉上来。那因为个子比较小，所以就可以拉很高。对，然后他其实裤子是有点一点点裤裙的感觉，就是他裤管也是宽的，然后又有口袋。对，有口袋。然后他的扣子就是做到胸口前，所以领口会有点小 V 领这样。对，然后两边是有这样子抓皱的皱领。对，这件超级可爱，这件很可爱耶，这件可以买，这件可以推这件，对，这件可以买，然后而且袖口又松紧，对，我觉得穿到秋天都可以。而且我觉得因为它腰这边的那个松紧它是宽版的，所以就是不管你的身高跟你的腰的粗细，就它都一定可以卡得住你的腰。好，可爱。这件根本就是你的衣服，这件是我的衣服啊，哦，这是我的衣服。是的，然后你要穿穿看，是不是我的衣服？那我可能不能穿黑的，对不对？你可以先穿新的，我特别帮你安排的，因为你说你没有办法穿黑色。好，这件裤子是刚刚小白有穿的那件比较长腿靴型西装，脚真的很长哦。对，然后这件我觉得，现在张真穿稍微臀比较合一点、然后我自己穿，我就觉得它的尺寸就是很刚好的 S M 号，就大概3334。拿 S 号，臀围33寸、34寸拿 S 号，35寸、36寸拿 M 号，然后这比较可惜，它就是没有出 L 号这样子。如果张真就是屁股瘦一点的话，因为他的腰现在是 M， 我现在腰还有
还有围空，是不是？是不是？腰还有围空间，但是我的腿已经是合的了，因为它腰臀比较明显。但是我们就是给大家看的腿有多长，真的很长。你看，就算我这边拉起来一点，你还是觉得哇，还是看起来很瘦，因为它就是有喇叭的那个线条。所以真的，我觉得。如果要改，真的不要改太多，不然那个喇叭的感觉就会不见。大概5公分，5公分以内这样。对。然后上衣是什么？上衣是，上衣好修饰手臂，我的天啊！上衣是什么啊？滚边圆领散袖雪纺衫。然后我觉得就是 办公室 OL 推荐款，算是 CP 值蛮高的。它就是领口这边有滚一圈压边，然后正面跟背面这边都有小抓皱。对，背面也是这样子小抓皱的感觉，所以它因为它又是雪纺的关系，所以它整个会这样垂坠下来，我觉得是很显瘦，就是你这一块都是会修饰到。我觉得大胸的人应该也会有点修饰，就是会看起来没那么蓬。我觉得这件是 S 到 L 号身形穿起来都修饰度会蛮好的。然后因为它的袖子袖长是到5分袖，然后袖宽其实还蛮多空间的，就是手臂的肉手很修饰哦，对，蝴蝶袖都可以修饰。然后三个色，湖水绿、白色跟藕粉色。藕粉色，我它叫什么色？藕粉之类的。白色很会透哦，大家。藕粉色，对，白色会透，白色会透。对。然后藕粉跟湖水绿就是穿浅色内衣就可以了。对的。对。然后它也是搭窄裙、蕾丝裙、西装裤、宽裤，对，牛仔裤都可以。这样子的感觉，就是 CP 值还蛮高的一款上衣，600多块的。对，就是松松的，我觉得蛮修饰。然后它就是，大家如果看强光，就是微透感，但是它不会到完全透肤的那种感觉。就是穿浅色内衣就可以。对的。好，好，好。还没看到名字，怎么就又是你的衣服呢？这件好有，这件跟刚那件，不是刚那件，这件我跟这次的洋装一样，是不是有点意外是我的菜？对，这件穿起来，因为它。它穿起来非常的有气，我喜欢这个色，我喜欢这个色，它搭我的小军靴超可爱。对，我喜欢让它有点不同风格。看一下这个，穿起来非常的优雅有气质。它是凝香拼色棉麻短洋装，然后它是整件都是棉麻材质的，然后是做对色的设计，就黑色拼燕麦杏色，然后燕麦杏色拼黑色，然后它就是两个色，这个是黑色。黑色燕麦杏色就是以身体比较多颜色的部分去区分燕麦杏色，然后洋装它是没有内里的，所以燕麦杏色你需要另外再加衬衣，就是以防万一，对，以防万一，就是你里面会需要衬衣。然后它的布料是棉麻材质，然后厚度中等吧，没有到很薄，没有到很薄，但也没有很厚。对，但也不是厚的。我自己觉得，如果你是夏天会穿长袖也穿得住的人。那这件洋装你夏天也可以穿。那如果说你是就是一点点都就是很怕热的话，那就是春天跟秋天，对，春天跟秋天穿。然后因为官网我有说，我不知道厂商秋天还会不会卖这件，然后我也怕它断货，所以我就先拿了，我就先卖了。所以如果你很怕热，然后但你也喜欢这件，那你可以先买，然后秋天再穿，对，秋天再穿。然后是做这样子方形的 V 领拼肩，然后背后也是，没关系，我放后面。背后也是这样，然后是背后是拉链穿脱，这边是有拉链。那袖口它也是做拼色设计，对，还有一个扣子，对，袖口也是做拼色设计。其实穿起来里面蛮柔软的，我觉得。对，穿在身上很。然后它就是 A line 的小洋装，就是整件就是 A line。你是说要曝光？那我帮你拿着。穿起来很优雅的感觉。对，可以去参加婚礼，还有婚礼吗？我觉得你可以。我自己是搭靴子，官网我有穿这件，我觉得搭靴子的话是比较没那么综合掉它的那个甜的感觉。对，因为小白现在是搭凉鞋，我觉得整体就蛮甜的。然后如果是我的话，我觉得是会搭军靴或是综合掉那个感觉，牛仔靴之类。然后冬天你就可以，就是比较冷一点的时候，你就可以搭长靴，可以综合掉那个甜美感。然后两边有口袋，对 ，OK， 而且口袋蛮大的。这可以，这件真的很舒适。这件孕妈咪可以穿哦，孕妈咪可以穿哦，这件绝对可以，而且小个子的孕妈咪也蛮推荐，也可以穿。而且因为它没有，就是它没有内里的洋装，我觉得其实还蛮适合的。因为如果内里的话，通常会被内里的那个宽度给限制住。对，因为通常外面妈妈的实际经验谈，通常外面的裙子的弹性会比较大嘛，但内里的弹性可能就没有那么好。
没有当过妈不知道，那是妈妈的经验。所以我觉得没有，而且没有内里穿起来比较凉啊，妈妈就是很怕热啊。所以可以冬天的妈妈也会很怕热吗？妈妈都超怕热的啊，真的、哦、妈妈体温就是比较高。为什么？妈妈为什么体温高？体温会比较高？不知道哎、欸。小朋友有两个杯。可能是因为真的有两个人，两个人，对，就是会比较怕，妈妈就会比较怕热啊，对，所以我觉得你们可以买了，然后秋冬的时候穿，然后假设那时候有参加婚礼或什么的话，我觉得这个参加婚礼什么都很适合，就是他穿起来还蛮算是比较有气质，或者是我觉得上班穿其实也都 OK。好，那我们就。大家应该没有点菜的话，我们就继续快结束了，所以我们就把最后几套穿完这样。好的，好。然后现在是张真刚穿那个皱领连身裤的燕麦色，然后燕麦色，你明明是穿什么色的裤？黑色，深色。对，你看深色会微微有一点印子，所以你明明一定要穿肤色的内衣裤。嗯，肤色的话就不会有，因为我这件我也有穿过，就是肤色的话不会有印子，但深色的话会微微的，所以大家要慎选一下你的内衣裤的搭配。然后这件也是 L 号身形也可以穿。对的，对它其实还蛮友善的，就是从矮子到高个，矮个到高个，一样是比较宽的，所以像我这个大腿比较粗的也是会收拾到。嗯，其实还蛮友善的耶。嗯，但是有一点感觉，有一点感觉哈。嗯，因为它是棉麻材质，所以如果是敏感肌的话，自己斟酌一下哦。因为我是完全没有感觉，所以、嗯、对大家可以斟酌一下下。好，好的，这件好可爱。我们差不多可以结束了吧？那张真最后一套，好啊。好，剪片上衣吗？太刺激了吗？因为我不是剪片裤，鞋子没穿好。阿斌，好，这件是紫样花宝黛雪纺洋装，它也是雷音材质的、嗯，所以就还蛮凉 爽的。然后里面也是有内里，所以也不怕痛。然后呢，它是做 V 领的领口、嗯，然后肩膀也是有做小抓皱，算是我觉得是对各种身形都还蛮友善的款式。嗯、对对，然后它的花色是做这样子，紫色、蓝色、绿色的小花，然后远看很像是。水彩点点，然后近看才是小碎花这样子。水彩色系，没错。那它洋装本身是带有一点腰身，然后在高腰这个地方，它有做一个圆弧的拼接，可能洋装比较花，看不出来。它在这个地方做了一个圆弧的拼接，嗯、然后这边有做小抓皱。然后身形上，我觉得都就是 L 号身形穿起来也会蛮舒适的。然后洋装你就是因为它有附一条绑带。看你有没有绑带，对，你不加绑带，其实它的版型也是穿起来蛮好看的。因为它本身就有做腰身，所以我觉得其实你就算没有绑，它看起来也还是有腰身在。然后，因为就像慧颖刚说，它因为这边是做一个圆弧形往上、嗯，所以你就会感觉视觉上会觉得从这里会有那种抓皱的效果往下垂坠，所以看起来我觉得是还蛮修身的。那如果你觉得不够修身的话，你想要加个绑带的话，就是它就是一个同色系的，然后你可以。依照自己的身形去做调整，看你想要绑在前面啊，或是侧边啊，或绑在后面，我觉得都 OK。嗯，可以先讲。就如果小个子的话，我觉得这件对有小腹身形的人还蛮不错的，因为它很花，所以看不出来。对，你有没有小腹？就如果有小腹的话，侧面其实也看不太出来。对，看不太出来，因为它就是它花花的，所以你正面完全看不到。你视线已经被引导到别的地方去。没错。然后它一样是做那种后拉链，隐藏后拉链设计的装、嗯，对，所以穿脱上面也是蛮方便的。好，这件蛮可爱的。那我们就差不多张真最后一套，那小白先去选清单好了。好，可以吗？可以吗？可以吗？阿珍，这样我看一下。阿珍我来。阿珍我来啦。好。阿珍我来。让我在之前住手。好好。哈哈。腰身对，腰有腰，好，来了，耶、yeah, ！张真，就是我们刚刚有说小白好像可以这样搭搭看，所以我们就搭了一下。就是洋装是什么？洋装是谁啊？马德里车线细肩洋装，然后它是平板的棉质。对，大家就是看我转圈的时候，就是它的那个是有
对，完全没有，但它裙摆就是有挺度的，它是挺版的棉质，然后是做外缝车线的设计，两个颜色，深蓝色跟米黄色，然后米黄色比较明显一点，嗯，过布，对，它是做这样子外缝车线，外缝车线的感觉，嘟嘟嘟嘟，然后胸口我觉得它这个地方有点像小马甲的效果，所以会看起来会这样，对，穿起来会蛮有腰身的，它其实洋装本身腰身。一般般，就是带有一点腰身，但没有到很有腰身。但是因为这个对缝线的关系，穿起来腰还蛮细的。嗯，对。然后会感觉有 up up 的感觉。对，因为其实当中这边都还有空间，它其实这腰都还算是有空间，但它穿起来腰蛮瘦的，就是好像有马甲缩起来的感觉这样子。然后它的背面也是有这样，也是有这样缝线设计。对，然后一直到裙摆。拉链的，对，后拉链穿脱，然后有内里，内里大概在小腿肚，嗯，对，小腿肚，会不会拉太上面了？哎，大腿，大膝盖上，膝盖上，然后就两个色，米黄色跟深蓝色，米黄色跟深蓝色，我自己比较喜欢深蓝色，深蓝色，嗯，我也觉得是，我会投深蓝色一票，深蓝色一票，然后它就是里面有内里，但是我觉得米白色看起来就是会有一种清纯学生感，清纯学生感，发黑色的上衣会，清纯学生感，就是如果你是想要走文青风，非常那个可以再学生样一点的话，我觉得超级，我觉得搭哎搭黑色上衣好好看，对啊，哎这样我有点要跑票了，要跑票了，投白色一票，黑色、啊、你可以这样搭一件，这样也好可爱哦，对，嗯，然后。那个，因为它这件胸宽其实有一点空间，但没有到很大，所以你上衣不能搭太厚或者是太蓬的。嗯、那像我觉得这件算是比较薄，所以还可以。虽然它不是很合身的上衣，但是还算可以。嗯、但如果是太宽或者是太厚的上衣，这块会跑出来，对，没办法搭。那基本上就是差不多这种薄料的雪纺还可以搭这样子。嗯嗯，然后我们就是搭了一个点肩的，我觉得好像比我想象中 OK， 嗯，还可以，比我想象中 OK， 但我还是喜欢素。如果你要比较素的话，但素、嗯、素色这样。我要跑票，我要跑素色比较好。不要这样，不要这样。好的，那我们今天就差不多要进入清单了，小白装帧清单哟，你准备好了？噔噔噔。那我第一名想要给他。哎、欸，你真的是点点控。对，我都是打点点那种。这件我真的觉得可以买，它有两个色，它有黑色跟燕麦杏色。真心喜欢，我要再拍。那我觉得它的就是穿起来很舒适。对，我喜欢黑色。各种身形都可以穿。对，我喜欢黑色。如果你觉得黑色颜色太重的话，就燕麦色，就是连身裤。对。然后再来是它露西点点洋装，这件很可爱，而且它布料是有点皱皱的。对。露西也是穿起来很舒服的一个样子，我觉得它算是蛮，也是可以依照你的配件更换、嗯，然后就比较休闲或是比较正式的洋装。那它的小点点很迷你，所以不会太可爱或太幼稚。就是如果你平常不是点点控的话，我觉得这件还可以接受，可以，对，这件是可以接受。然后它的长度也是对小个子身高都还蛮友善的。而且我很想要选它，有一个很大原因，是因为我其实还蛮多黑色系的洋装，但是我很少拿。白色或是浅色的洋装，哎、欸，对你今天也是穿我们家洋装、啊。对，其实我都是穿深色，因为我就是很懒得内搭的人呐、啊嗯，就是有时候白色洋装比较容易会透肤或是怎么样、嗯，可是这一件就是都不会透。嗯，对对对，所以我觉得很棒。好，接下来是点点控，对，就是点点连身裤，这是点点控、啊。因为这件穿起来真的好舒服哦。这件真的要买黑色哦，白色不要买。这件要买黑色，这件穿起来是真的。哎呦，老板娘穿嘛，这件买。这件穿起来很舒服，这件买黑色，对对对，黑色可以。其实都挑一些比较沙料的，毕竟你知道最近也常待在家里，就会挑一些很舒服的。而且夏天真的是，对呀、啊，这个也是，这个我就觉得可以搭球鞋跟棒球帽这一件洋装，这件超可爱，我自己个人也很喜欢，就是这种有点休闲的感觉，你超休闲的我。就是有点休闲的感觉，我觉得很好看。嗯、然后这件我想要推给就是还没有买过这件裤子，这个靴型西装裤的人，因为我觉得这个裤子真的是穿起来腿爆长的。爆长。嗯，因为我自己之前有买了这个版型的裤子，就是上次的那一件，我自己有买。然后我觉得它的版型真的很赞，就是超长的腿穿起来超长的。
然后如果你上次有买黑色的话，那我觉得你这次可以挑湖水绿，因为我觉得湖水绿很漂亮，对不对？首推黑色。当然，如果你都没有买过的话 ，Ashley， 你有买到黑色，可以买黑色，这件很凉爽，对。但是如果是小个子的话，我觉得可以注意一下身高。我觉得如果你是像我一样对自己髋骨比较没有信心的朋友，其实你就搭一件长版上衣，因为它虽然是搭长版上衣，不用扎起来，它腿看起来也很长，也是长，对，也是长的。我觉得主要是它的就是大腿到小腿那一段看起来会非常的细，就是它的裤子版型的关系。所以我觉得你就算是搭长版上衣的时候看起来腿也很细。你要去上班了、好 ，OL 可以。对啊，你的清单。耶 ，OL 很可以。我的第一名是这个外套。哎呦，很难得哦。意想不到很难得，很难得哦。就我觉得它很好搭。宽条开襟小外套。对，应该是吧。对，我觉得，因为我觉得它很好搭，你看就是这样随便搭也很好看。然后里面就是搭蛙肩背心。张真推灰色。对，我喜欢灰色。小白是什么？小白他现在觉得小白也是灰色，我以为你会跑掉对啦，我其实那时候对你的金色也是有一点心。Kony 是米杏色，但是我后来想了一下，觉得还是灰色。我觉得这个灰很好看。如果你因为它是有点混色，如果你是休闲或是想要白搭的话，可能灰色会比较推，就是可以休闲，也可以温柔，也可以婉约，也可以大方，也可以气质，就是怎么样都好搭、对，米杏色风格是比较偏柔一点，也偏柔一点。对。但是我有这么柔吗？对啊，好奇怪。啊、我想要，因为我想要搭我 上次新品那个细肩带洋装，橘红色、杏色跟黑色，我觉得他们是一组。可以耶、但是上次橘红色搭灰色应该也是搭得起来吧？哦，可以。硬要讲灰色。OK， 所以这是我的第一名。第一名。然后我的第二名，说实话有点难抉择，那我可能会选他。蛮意外的耶。对，因为我真的比较少，就是找到这种宽裤，就是它下面西装裤，西装对西装裤，然后下面的这个大腿围是比较可以修饰我大腿的部分的，因为通常都会稍微比较直筒一点，或者是太宽我的屁股就会很大，但是它不会，它刚好就是综合我腰可以看起来很瘦，但是屁股有修饰到，然后大腿又不会太紧，所以我觉得这件是裤子真的是有你这件。大腿是瘦，对，大腿是瘦，因为通常我选这种西装裤的时候，不是如果是非常他说非常修饰腰臀腰的那一块的话呢，我屁股就会看起来比较大，因为他觉得这一块就会比较宽，但是不够宽的话，我大腿看起来又会很胖，所以这一件我觉得是他有做松腰松紧，是会比较符合我的腰身，然后屁股跟大腿又有修饰到，所以我个人还蛮推这一件裤子的，四个颜色，最推黑色。对，最推黑色，我也喜欢黑色。粉色有点难，粉色有点太难了。你皱眉头哎，粉色真的有点太难，对，连我那么爱穿的我都觉得有点难。好，第三名是这个 T， 虽然它是高圆领，但是我觉得它真的是很可爱，而且它的长度也是，就是你想要搭辣一点啊，或者是你想要再稍微正式一点，这样这样搭也可以，就是搭这个西装裤这样。如果它下面搭休闲鞋都可以。对，就不一样的感觉。这是第三名吗？第三名，对，第三名。他改成第四名可以。哦，第四名。第三名是这件背心。哇，我忘记他了。第三名是这件背心。背心。对，它和一样有两个颜色，我自己推蓝色，因为我觉得蓝色非常显白，非常显白，而且就是可以很个性，真的对。然后杏色吗？燕麦色，燕麦杏色的话，就是我觉得它的透会再更透一点，我自己会觉得可能真的不知道它要真的要认真选一下，黑蓝色就比较没有那么。一定要认真选，我个人可能比较懒惰，所以我就会觉得，不要让我太难搭就可以。所以燕麦杏色也很好看，但是就是变色，你可能要搭浅色的 bra top 会比较好一点。所以我个人比较推蓝色，这是我第三名。然后刚刚那件 T 恤是第四名，第五名，我可以变成是他们是一套。好，可以。这一套，因为这一套是我觉得它可以太多穿法。他们可以一套也可以分开穿，然后我现在把我这个针织拿出来，就是它也可以变成我们刚刚讲，它可以当外罩式的衬衫。这样颜色我会不会太重？搭看吗？我想说哇，好
好跳哦，好猛的对色。我跟你是走跳色系啦，他有是没错啦，对，是没错，这样也很好看。哎，我觉得他当外套超好看。对，就是你看他就是当外罩这样也很好看，然后他弄起来又有一定的挺度，也很好看。然后他的这一块又是有修饰的效果，就是你屁股会有一点微盖住。所以就是我觉得你想要把它要不要扣都很好看。我觉得这样撞色搭，其实你敢的话，我觉得可以。我不敢，我不敢，我不敢。好啊，怎么办？我觉得很好看哎、欸。因为我觉得你 OK 哎、欸。我也觉得你、OK。我觉得撞色很好看，就如果你敢搭的话。然后就是另外一个就是它的下身，裙子很拖哎、欸。对，裙子很腰身很漂亮，然后裤子就是应该说它的屁股这一块，然后马肉也是修饰的很好，然后脚又有会开叉显长的感觉。它是不是搭 T 也可以？可以我要回好回。然后颜色的部分的话，如果你可以驾驭砖这橘红吗？砖红，橘红，橘红，我觉得你可以驾驭橘红的话，就选橘红。那如果不行的话，就选绿。我不会选牛仔，因为太麻烦了。牛仔是我的，牛仔要没关系。对对，但是如果你真的很喜欢，你就是要认真照顾。对，就是的确是刚开始穿的时候要小心，要小心。对对对，认真很真心给的。贴心的提醒，对的，我也不喜欢大家买回去说哦，怎么会这样，怎么会那样，真的是你看我良心建议啊，良心建议，真的。好啊，小白穿那个多纳碎花洋装，我就是自己是想穿，对，然后他又喜欢蓝色，所以他自己就去旁边换，对，我自己去旁边换，对，然后他是直接当洋装穿，稍微露个侧面给他，好，差不多是这样，就是你把肩带拉好拉满的话，其实你可以直接当洋装，对，就是直接单穿，不需要内搭这样子。是不会。然后就搭个小外套，对，像这样搭个小外套，那可以喽。然后小白身高是158公分，长度也蛮 OK 的。对。然后刚 Gabriel 有问，插播一下 ，Gabriel 问那个背心混色的吗？要背心里面可以搭 T 恤吗？可以，我觉得很可以，蛮可爱的。我觉得蛮可爱的。有点像那个之前马甲罩衫，对。你也可以搭，但是里面的 T 不能太松，就是要在这个里面这样，比较合身一点的版型，不然会扣扣。对，希望 Gabriel 在线上，或者是你有看回放，他回放就看到喽，在这里就长这样子。Yeah. 好，那就这样子咯，折扣周到。7月22号晚上12点，然后现在官网就是任两件免运，就是特价商品除外，任两件免运。然后我们这次。结束折扣结束的时候，就是包含热卖商品或是比较常追加的款式，或是之前都还可以追加的款式，都会一起结束追加，就是到时候会全部一起关闭卖场。所以如果你现在就是有想要购买之前商品或是新品都可以，就是趁现在，反正现在就是两件免运，你两件500块 T， 它也是免运，对，所以就是还蛮划算的。对，然后 coupon 券升级了，对，金额比较高，对 ，Telegram 的 coupon 券，然后欢迎大家去使用这样子。然后第三是什么 ？IG 结束之后会有贴文，对，等一下我们会有贴文，可以去抽奖，300块抽奖300元购物金，没错。不抽留给我抽，我每次都抽不到。对他每次都有抽哎、欸，我真的想把他删掉。删除留言，我没有删、啊。公平公正公开哦，公平公正。对对，然后就是接下来8月就准备韩国就准备休市了，然后今年可能因为疫情的关系，大家也有看新闻，也知道最近韩国确诊数稍微多一点，所以我觉得今年东大门市场有比平常在更早开始休息。所以真的是最后的追加，然后反正我们就是尽可能追加，可以追到多少就是多少，然后可以压量做的我们通常也会压量做，就是尽可能都会追加给大家，那就是希望大家就是尽早下单，这样我们比较好跟厂商去协调追加的事情这样子。台湾的夏天还很长，该买的要先买起来。对，大家如果真的也可以先买起来，大家如果有看过一些就是前面真的东大门已经开始在做毛衣跟羊毛外套哦，还有一些阿里不达很热的东西这样子。对，然后反正就是今年夏天就是这样子，然后反正就希望大家就是尽早下单，没有先准备好，对，开心的生活，对，所以有买也好，也没买也没关系啊，反正就是健康的生活，对，健康的生活，健康生活，健康平安最重要，对。好，那就这样子咯，谢谢今天张真跟小白。Yeah. 小白老公在外面等我，现在超紧张的。有时候我们讲话越来越快，大家有感觉吗？到时候要按那个快速的时候，怎么都听不清楚。对啊，因为老公在外面等我，
我超紧张的，很怕老公生气，有没有？那就这样子了，那谢谢大家今天，拜拜，拜拜，拜拜，思璇拜拜。